第十二章遭遇翻江倒海的长江水怪。第二日，我、三胖子还有王老伯子以及他不知道从哪里找来的另一个神秘的怪人，就被村里的人用唯一的一架驴车拉到了位于古渡口三里地以外的一处停泊口岸。老伯子口中的帮手是一个皮肤黝黑的年轻人，手上提着一把削尖了的黑色铁签，背着个竹篓子。他脸上蒙着一条黑色的布袋，遮住了他的一双眼睛，只露出尖尖的下巴和高挺的鼻梁。说实话，这一路上我和三胖子两个人没少私下里议论这小子。这人特像是一个兵疙瘩，一路上都是面无表情，连屁都不放一个。别人找他说话，这家伙也是爱答不理的。刚开始我还想和他套套近乎，后来瞧他这德行，也懒得热脸贴在冷屁股上了，实在是不明白脖子爷从哪里找来这么一个死人脸。唯一值得说到的是，虽然这小子大半张脸都被黑色的布袋遮住了，按理说应该是个瞎子，但是跟在我们的身后一点也不掉队。他似乎有某种能力，能够准确预料到我们接下来的路径以及前方的障碍、坑洞之类的，不知道他是怎么做到的。等驴车走了，我们几个不由得缩了缩脖子。不怨我们后悔，这地方也太荒凉了，四周除了杂草就是灌木，只有一个大土垛子充作临时的停泊口岸。不过现在这个时候也没法子讲究，几个人一合计就只能等船过来了。站在临江的大土垛子上，就听得前方哗啦啦的流水声，滚滚的长江一刻不停，卷起水底的河泥，翻滚出一阵阵浑浊的水浪。这地方前些年发过一场大水，河坝被淹了好几米，到了现在还有些大树被泡在江里呢。现在已经到深秋季节，鄂西地区的气温昼夜变化较大，天空中灰蒙蒙的，我们穿的虽然说还算是厚实，但站在江边被冷风这么一吹，还是忍不住打了个寒战。三胖子不知道从哪儿取出了一小瓶白酒，让我们先喝上一口去去寒气。王老伯子忍不住喝了几口，只是递给那个死人脸的时候，被他冷冷的一句话拒绝了。三胖子冲我撇了撇嘴，随后又拿出小梅娘给我们准备的干粮，几个人将就着吃了些。这一次三胖子就没有再让那个冷面小哥，这个死人脸似乎也毫不在意，只是一个劲地看着天，心中不知道在想些什么。我也喝了两口白酒，寒意稍稍退去，身上暖洋洋的，只是望着前面奔腾不息的浑浊江面，还是忍不住直皱眉头。这个口岸是古渡口一些闲散渔船停泊的地方，经常会有船只往来，只是现在这个天气连个鬼影子都没看见，更别说有什么船了，不知道还要等到什么时候。三胖子一张脸被冻得发白，使劲地跺了跺脚，搂着我的脖梗说，嘿，我说二八爷，咱们这一去还不知道会怎么样呢。等进了那滚龙坝子，你可别忘了给我搭个下手，咱们兄弟齐心，合力断金，等拿到传说中的啥子龙衣蛇皮的，我们可就发大财了。我见这胖子越来越不像话了，就甩开他架在我肩上的胳膊骂道，你他娘的就知道发大财，咱们的首要目的就是先救小梅和栓子，至于剩下的老山古龙的蛇蜕，你想要多少随你。三胖子也不生气，说道，嘿嘿，你别生气，胖爷，我当然知道先救栓子和小梅的命重要了，不过发大财也是很重要的。马克思不是说过吗，我们要走社会主义路线，两手抓，两手都要硬吗。我呸了一口道，你没喝多吧，马克思什么时候说过这话，少给老子拽这么多烂词，我看你小子得先跳到这长江水里洗个大澡，清醒清醒，免得到时候又给我们捅出什么娄子来。王老伯子连忙在一旁做和事佬，莫吵莫吵，现在这地方还算清静，过会船就来了，省得给别人看笑话，耽误了正经事。就在这会，只听一旁没说话的死人脸轻咦了声，我们抬眼望去，看见远处的江面忽然来了个小黑点，越来越大，一个巨大的竹筏子顺流而来。我们几个人赶紧跑土垛子上，一边喊一边摇晃着手臂，招呼着竹筏子停过来。那竹筏子上的人显然已经看到了我们，但就是不停下，只是站在筏子上不停地摇手，示意并不准备停下来。我们在岸上等了这么久，好不容易等了条能渡河的玩意儿，虽然只是个竹筏子，但也凑合着用了，如何肯轻易地放过它。三胖子连忙掏出来一把票子，举着钱对着竹筏子上的人用力地舞动，
同时高喊我们付双倍的钱。果然还是有钱能使鬼推磨，那竹筏子上的人思忖了片刻，最终还是用竹竿撑着水底向我们靠了过来。竹筏子终于靠上了岸，撑船的是个中年人，黑瘦黑瘦的，他叼着一个旱烟袋，只是一个劲的冷漠地看着我们，并没有招呼我们上筏子。王老伯子走上前去，冲着那黑瘦中年人做了个很奇怪的手势，双方见了礼，他才说道，老乡，我们几个要去下河谷的滚龙坝子那里有急事，不知道兄弟能不能行个方便，价钱好商量，我们可以付双倍的。一听我们要去的是滚龙坝子，那黑瘦男人很奇怪地看了我们一眼，一言不发。过了好半天才闷声说道，我这筏子从来不载活人。王老伯子似是早知道他这么回答，嘿嘿一笑，拱手说，晓得晓得，看出来你这是阎王照看的营生了，我们不介意的，能去滚龙坝子就成。那黑瘦男人瞧了王老伯子一眼，又扫了我们几个一下，最后还是点了点头，示意我们上筏子，只是他的眼神看起来有冷，不知道在想些什么。王老伯子也没在意，又朝着黑瘦男人拱了拱手，接着招呼我和三胖子几个人跟上来，快点开筏子了。我看了看脚下的竹筏子，长6米，宽3米，远比我们之前见到的筏子都要大得多。这种大筏子通常都是用来运载一些分量很足的货物的，俗称筏子，是一种古老的水运工具，从古代一直沿用至今。我们一行人上了筏子，就看见在那黑瘦男人的脚下还蹲着一只身形巨大乌漆麻黑的水老鸭，正直勾勾地看着我们。所谓水老鸭，又被叫做鱼鹰或鱼凫，这种鸟在中国分布地区很广，早在夏代时期，鄂西地区就已经有人驯养鸬鹚捕鱼，俗称鸬鹚鱼业。这原本没有什么奇怪的，只是我们面前的这只水老鸭却大得吓人，又丑又瘦，却足足有半个小孩子的身子那般大，黑压压地蹲在筏子上，一双泛着绿色的圆眼珠子闪烁着莫名的光芒，直勾勾地盯着我们，也不出声，看起来十分古怪，有点阴森森的。我感觉有些奇怪，这竹筏子上怎么还蹲着这么一条老得连羽毛都快掉光了的水老鸭呢？三胖子也觉得奇怪，站在一旁啧啧称奇，还拍了拍手，他娘的，这老鸭都吃什么了，怎么长这么大的个，叫他生看他过不过来。那大的吓人的水老鸭还真不避声，喉咙里发出古怪的声音，一摇一摆的就走过来了，蹲在三胖子旁边。这小子揪着水老鸭的羽毛就是一阵乱揉，还没等揉几下，这胖子就站起身来，惊呼了一声，娘的，这是什么烟杂玩意儿，怎么味道那么骚。他从水老鸭的肚皮底下巨大翅膀下的羽毛中抽出来一块黑乎乎的布条子，上面还有干涸乌黑的血迹，他一愣，叫了一声，这不会是一条骑马布吧。我一听也凑过去闻了一下，忍不住皱起了眉头，还别说，这还真的是一块女人月事时候用的月经带，上面还残留的一些古怪的臭味，那感觉十分恶心。我瞥了三胖子一眼，这小子忙不迭的一把扔掉了手中的骑马布，恶心的连连吐口水，一边吐一边骂，狗日的，这是什么情况啊。我看着被恶心的又吐唾沫又洗手的三胖子，心里觉得奇怪，他娘的，这是怎么回事，难道这水老鸭成精了。就在这时，我余光看到那个自从上了竹筏子就一直没怎么说话的黑瞎子突然对着筏子上的水老鸭冷笑了两声，他声音虽然轻微，但还是被我听得一清二楚。我看着他，心里突然咯噔了一声，不知道这死人脸看出了什么。站在筏子前面的王老伯子看得真切，忽的哈哈大笑起来，搞了半天，你们两个牙子还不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呢，怎么这死鸟和这筏子有什么问题吗。我也恶心地朝着江水中连吐了好几口唾沫，他娘的，怎么会在鸟屁股下垫这么个玩意儿，难不成这水老鸭还是个母的，每过段时间也要来个月事不成。当然有原因的了，王老伯子说道，这筏子是个捞尸筏，经常承载老长江里的水尸，这水老鸭打小就在死人堆里厮混，当然不怎么干净了，搞不好这玩意儿怕是曾吃，他奶奶的，也太恶心了。我听得差点再次吐出来，只觉得浑身汗毛直竖，一股凉意从后背升起，这句话一出
就连三胖子也被吓得酒醒了大半，脸立刻就变了，赶紧避瘟神似的离那只大的吓人的水老鸭远一些。这下子我终于明白了，怪不得一开始这筏子不愿意拉我们，说是从来不在活人，感情这黑瘦汉子就是老长江口捞尸的阎王钩子。这件事怕是王老伯子和那个一直沉默的死人脸早就知道了，只有我和三胖子两个人还蒙在鼓里。三胖子被恶心得不轻，忍不住对着那只水老鸭啐了一口唾沫，说捞尸就捞尸呗，怎么筏子上还带着一条老水鸭，难道这狗日的玩意儿除了逮鱼还会下水捞尸不成？这畜生是不是这么神异我不知道，但是在老长江从事捞尸营生的手艺人家中的确从小就养着这么一只水老鸭，被称为养祖。长江江底地形复杂，水里泥沙较多，比较浑浊，想要打捞沉尸首先必须得确定尸沉下去的位置，而老长江边上生下来的这种水老鸭就有这种本事，能够探到江底十几米深的地方探到尸体的味道。王老伯子把手一摊，在老长江边上对于这种水老鸭的说法还有很多，据说是老长江里的枭鸟吃了江底阴变后的水尸体内的阴丹，同岸上的鸬鹚交配后生下来的鬼鸟，所以才能够寻踪溯源找寻到深埋在江底的沉尸。不过听说香干的一些地方从小就用死人肉把鱼浮喂养大，久而久之尸气淤积在体内，等到这种鬼鸟长大后就和死人的气息差不多了，连水鬼都不怕了。不过这种养祖是靠了些阴邪的法子才成了精的，体内淤积湿气，所以最怕的就是阴雨雷击。但老长江上的阎王钩子便寻了一个法子，不知从哪儿捡来一些女人用过的月式的骑马布挡雷，这也是民间俗称晦劫。要知道那女人月式的骑马布是十分污秽的东西，最能够污染正气，一般有灵性的东西都碰惹不得。讲到这里，王老伯子突然笑了起来，冲着一旁的黑瘦汉子道，大兄弟，你这只养祖灵性很足啊，不知道是怎么驯养的。一直撑着筏子的黑瘦男人脸色忽然变了，但很快就又恢复了正常，只是眼神依旧有些狠厉，摇摇头，不清楚哦，这老鸟还是老一辈留下来的，一直没弄明白是宰个品种，就是日常的水老鸭。正说着，他还对着那鱼浮踢了一脚，骂道，这烟杂东西就知道惹事。那水老鸭被踢得惨叫了一声，喉咙中发出咕咕的叫声，蹲在皮筏子上再也不敢动了。这个时候我看见对面的王老伯子冲着我和三胖子使了个眼色，大家心照不宣地点了点头，唯有那个眼睛前蒙了块黑布的年轻人还一副无动于衷的样子。但我心里已经有了些警惕，知道王老伯子和三胖子两人的意思，这筏子和那水老鸭怕是不怎么干净，那撑筏子的黑瘦汉子绝对有问题。老长江里的河道九曲连环，一个水道十八个弯，身下的竹筏子虽然看似简陋，但是在这种水道上有着不可替代的优势，轻便快捷，即便是载着我们这好几个男人，一路上也还算是平稳。所以到了晌午的时候，竹筏子又转入了一条相对宽大平稳的弯道，我们距离目的地滚龙坝子所在的水域已经不远了。一路上我都在观察着那个撑着筏子的黑瘦男子，他本身的样貌倒没什么出奇的，皮肤黝黑，很是普通，只是不知道是不是心理作用使然，还是其他什么原因，我总觉得这人身上有股怪味。再加上之前听到王老伯子说到的喂水老鸭吃死人肉的事情，突然心里咯噔了一声，终于想起来了，这人身上的怪味似乎和那水老鸭身上的味道一模一样。等一下通过这一段江道时候，大家最好别说话，免得惊动了水里的东西。那黑瘦男人忽然回头说，这些年都不知道有多少船翻在这儿了，这条河道经常出事情吗？王老伯子发问道。嗯，这条江面的水流很急，水下有大漩涡，经常发生事故，尤其这段水域听说还有些不干净的东西，死了不少人了，邪乎得很。那能不能开慢些？那人摇了摇头，开慢些更危险，长时间停在这段水道的船经常无缘无故的被掀翻，连人带船一起沉在江底，而且我们现在是顺流，速度是不会慢下来的，好在大概只需要个把刻钟我们就能过去了，就是其中有几个弯还挺险，那就只能够小心点了。王老伯子无奈地摊摊手，出门在外乘船过江，
最怕遇到的就是这种情况，总不能不过吧？不碍事。黑瘦男子说，只要你们别大声说话，没有事的。我被他们的这段对话说得心头一惊，正想开口，这时候旁边不知道是谁轻轻地拉了我一下。我一回头，发现旁边根本没有人，再一低头，就见在竹筏的表面被人用水写了几个字，有古怪。看到这三个字，我一下怔住了，有古怪什么意思？这三个字到底是谁写的？刚才拉我的人又是谁？我扫视了一下竹筏子上的人，发现整个筏子上黑瘦男子正在撑船，王老脖子坐在前端，三胖子眯着眼正打着瞌睡，被我给直接排除了。最后的嫌疑人就只有一个了，难道是那个一直沉默不语的死人脸写的？只是他写这三个字究竟是要提醒我什么呢？我又深深地看了他一眼，发现他脸上依旧蒙着块黑布遮住了双眼，直勾勾地盯着江面，似乎刚才的一切并不是他做的一般。到底是什么意思？我皱起了眉头。有古怪是说这水底下有古怪，还是说这船上的人有古怪？此时晌午的太阳还算是充足，筏子上那用水写的三个大字已经干得差不多了，若非是我刚才亲眼看到了那些字迹，一切就像是什么也没发生过一样。不知道为什么，我心里忽然涌起了一种深深的恐惧感，似乎这一次的滚龙坝之行会有难以想象的事情发生。江水的流速很快，我心里还在想着刚才那三个字的含义呢，这边竹筏子已经行出去很远，到了这段江道的最中心，忽的整个竹筏子向上一掀，猛地重新落了下来，像是被什么巨大的东西顶了一下。三胖子正在筏子上打瞌睡，这一下子来得太突然，差点把他200多斤整个掀到水里。天空中依然是阳光普照，按理说天气没有丝毫变化，但是整个江面却突然像是受到某种神秘力量的操纵，风起云涌，水汽翻滚起来。被掀起的巨浪有2米多高，冰凉的江水大雨瓢泼般的泼洒了下来，浇得我们一行人立刻就变成了落汤鸡。整个竹筏子上的人都站了起来，黑瘦汉子赶忙用竹竿撑住筏子，同时探出头，想要看看竹筏子是不是撞到了什么东西上。这处江面十分开阔，水位很深，又是顺流而下，按理来讲，以竹筏子的吃水度是根本不可能撞到任何礁石一类的沉积物的。而且一直是风平浪静，竹筏子却差点被整个掀了起来，这实在是透着几分诡异和古怪来。众人正在暗自心惊之际，撑船的黑瘦男人赶紧用竹竿固定住筏子，刚一探头朝着江面望了一眼，整张筏子再次剧烈晃动了起来，好在竹筏子的浮力够强，几个人死命地扒在筏子竹排上，这才没有掉下去。只是巨大的竹筏子不停地晃动，似乎是水底有个庞然大物正在拱动，一瓢瓢的江水灌进来，将我们几个人都晃得七荤八素。三胖子在岸上等船的时候喝了不少的酒，之前还晕乎乎的，现在早就被吓醒了，一边吐着灌进嘴里的黄泥汤子，一边紧紧地捞在竹筏子的牌子上，大喊大叫起来，他娘的，赶紧想办法，再晚些咱们都得掉到水里喂王八。我努力地站稳身子，想要过去看看情况，只是筏子摇晃得越发厉害了，那只小孩半身高的水老鸭也是浑身颤抖，不停地冲着浑浊的江面咕咕叫个不停。我问那个撑筏子的黑瘦汉子到底怎么了，他的脸已经变得惨白，尽是惊慌的神色，不好，这水里有东西。王老脖子虽然瘸了一条腿，但身子骨还算是灵活，勉强地站稳身体，浑身早已经被江里的黄泥水浇成了落汤鸡，只听他扯着嗓子骂道，都小心点，都站稳了，千万别掉到水里喽！咱们这次怕是遇到江龙王了，我和三胖子早就被撞得七荤八素了，哪有功夫搭理他，只是一个劲地抱着筏子上的竹排边沿，免得自己一不小心掉下去，喂了河里的大鱼或者王八。此时竹筏子虽然是顺流而下，而且水势湍急，但在这毫无阻碍的宽阔江面上却愣是丝毫动弹不得，似乎水里有一个巨大的东西完全挡住了竹筏子的去路，一股股大力从水底传来，竹筏子不堪重负发出痛苦的呻吟，像是随时有可能船倾人覆。我心知这样下去也不是个办法，怎么也得看看这江里边到底是什么东西在作怪，此刻血气上涌，也不觉得有多么可怕了，
挣扎着迈开步，抓着两边的牌子，我蹒跚地向着边缘爬去。这时候竹筏子下面再次被顶了一下，掀起了半米多高，整个筏子打了一个横，差点就把我甩出去。我死命地扒住能够抓住的一切物体，心里立刻知道后怕起来，回头一眼正好看到三胖子也被甩了出去，他的体积大，整个摔到了竹筏子的边沿，吓得我心都快掉到嗓子眼了。好在这是个竹筏子，本身的浮力很大，要是换作一般的小船，就刚才两下，恐怕整个船都得解体了。我爬过去把三胖子使劲地朝筏子上拽，同时骂道，他娘的，你看清楚江里面的东西吗？是什么玩意？三胖子一边呼哧地喘着粗气，一边向上爬，大骂着说，狗日的，鬼知道那是什么个玩意儿，乌青青的一大片，怕是有火车头那么大，好像是个鱼。别管江里的那是什么玩意儿了，再让这东西撞两下，咱们都得掉到水里喂鱼虾，大家伙准备好，看看能不能把它赶走。王老伯子在一边大声的呼叫。撑筏子的那个黑瘦汉子却非说那江里的东西是江大王打不得，眼下里只有闭目等死的份。我可顾不了这么多了，无知者无畏，本身就对这些东西没有多少敬畏之心，现在事关自己的小命要紧，更得拼命了。于是便对三胖子说，娘的，反正左右是个死，总不能让这东西好过，你去给我把开山刀拿来，老子去做了这畜生。三胖子叫道，他奶奶的，犯什么疯呢？现在这筏子连站都站不稳，你别说砍他了，恐怕还没近身就被甩到江里面喂鱼了。我眼下确实是有些发昏，但还没糊涂到这个地步，便对三胖子大喊道，你他娘的，不知道再拿条绳子过来绑在老子身上，老子能不能活就要看你这胖子能不能抓紧绳子了。竹筏子还在江面上摇摆不定，江水迎头灌面，浇得人身上那叫一个透心凉。此时我们早就顾不得这些了，趁着筏子稳了一些，三胖子一个箭步冲了过来，抓住一根大拇指粗的麻绳，就在我的腰上拴了两圈。我心下发狠，也把生死置之度外了，抓着三胖子递过来的开山刀，两步就窜到了筏子的边缘，探着脑袋等着那东西再浮上来。这时候天有些阴沉，但还算是晴朗，江水中却是一片浑浊，就像是翻了锅的开水不断向上翻滚着，漆黑如墨汁一般的河泥。借着光亮，我探着脑袋隐隐地看到对面三丈外的江水中果然有个长长的东西，有卡车头那么大小，大部分都隐没在江水中，一部分像是骑的东西露在外面，乌青乌青的，身上闪着光亮，不知道是鳞片还是什么玩意儿，正在快速地游过来。那东西在江水中就像是个小山一般，但速度却是奇快，眨眼的功夫就又来到了眼前。我心都快蹦到嗓子眼了，右手紧紧握住开山刀的刀把，指节都开始发白，另一只手则死死地扒在筏子的一端，眼瞅着那东西靠近，我一咬牙，狠下心抡起开山刀就是一刀劈了出去。咔的一声，我只觉得右腕一震，似乎有一股巨大的力道沿着刀端反震过来，也不知道劈中没劈中，竹筏子却再一次晃动了起来，我重心不稳，直接被摔飞了出去，只是手里还紧紧地握着开山刀，这样就算是落水了，好歹也有个拼命的家伙。幸亏三胖子反应及时，他自身的吨位又重，眼见着我被甩了出去，连忙扯着绳子，连拖带拽的把我从水里拽了上来。我趴在竹筏子上大口大口的咳着水，刚才积蓄的力量为之一空。王老伯子问我有没有事，我趁机对他说，现在别管我了，趁着那东西暂时没出现，赶紧叫筏子离开这儿。再晚一些，咱们一个个谁也别想活着出这片水域。他也知道事情紧急，当下挣扎着向筏子的末端跑去，一边跑一边还叫那黑瘦汉子赶紧撑杆离开这儿。谁知道那黑瘦汉子刚刚摇摇晃晃站起身来，就脸色再次一变，大叫道，坏了，那江大王又出来了。所有人都是心头一惊，顺着他所指的方向一看，立时就瞧个真切，果然就看到对面三四丈外的江面水浪翻涌，一头巨大的小山一般浑身乌青乌青的庞然大物正在江水里翻滚，仅仅露出来的部分就有卡车头那么大，不知道这究竟是什么玩意儿。我一眼就看到那东西身上有一处刀伤，血肉模糊的，连巨大的青色鳞片都给崩掉了，心里不由暗叹一声，
还真是现世报啊！他娘的，我刚剁了他一刀，这畜生就来报仇了。这时候也来不及多想，我正准备站起来，就听到身后有一个冷冷的声音：闪开！我下意识的就矮下身去，就感到身边一道劲风掠过，然后就难以置信的看着一条黑色的身影从竹筏子上跳了下去。在没有到古渡口下乡之前，我绝对不会相信在长江中还有卡车头大小的恐怖怪物。但当这只身上长着乌青鳞片，不知道是鱼还是龙的怪物出现后，我的世界观一下子被打破了。但是我依然很难想象，有什么人在丝毫不借助外力的作用下，能从竹筏子上一跃出三丈远的距离，竟然还能保持不坠入江中，尤其是他中途甚至没有任何的助跑。但眼下那个一直沉默的死人脸终于完全颠覆了我对于人体潜能的理解。此时我的脑海中只有一个想法，原来当人的潜能全部爆发后，竟然能产生如此可怕的力量。整个竹筏子被这股巨力踩得直接陷入江水中，然后马上又浮了上来。而脸上蒙着一块黑布的死人脸却像是一发开膛的炮弹一般，在江面上划过了一道笔直的线，轰然撞向了那正向着我们游来的江水中的庞然大物。一切死寂，所有人都看的是瞠目结舌。我知道这死人脸并不会什么轻功，而是完全凭借着一股难以想象的力量，借着竹筏子淡月的力量完全的爆发出来。在接近三丈的距离中，它就像是一道黑色的箭矢一般，快得简直令人无法置信，就如同一颗天外坠地的陨石，在地心引力的牵引下狠狠地砸在刚从水面上冒出头来的乌青色巨兽身上。正是这一瞬，他的双脚已经重重地砸在了庞然大物硕大的头颅上了。这种融合了重力加速度的力量实在是大得可怕，整个江面轰隆一声，像是炸开了一道闷雷。我似乎听到了轻微的骨骼断裂的声音，整个卡车大小的乌青色庞然大物被死人脸这一脚巨力生生地踩得向江面砸下去，后半部巨大的尾部也猛然甩开，沉入了江水中不见了踪影。水花四溅，那个死人脸也被那乌青色的庞然大物临沉江前，尾部甩出的巨大反震力震得向后抛飞了出去，在半空中身子一纵，有些狼狈地回落在竹筏子上。江面上浑浊的江水还在搅动不止，带起乌黑发臭的江底淤泥，只剩下被摇晃得快要散了架的竹筏子还在孤零零地飘荡，看样子十分惨淡。所有人看向死人脸的目光都不一样了，我和三胖子不由得咂了咂舌，终于知道了为什么以王老伯子的个性说话间都会对这小子这般忌讳，实在是人家这手实在是太惊人了，由不得你不叹服。我很想找机会问问王老伯子这小子到底是什么来历，不过现在也不是个说话的地，只好和三胖子偷偷在私下里议论。三胖子一路上啧啧称奇，对于死人脸的评论和之前来了个180度大转弯，他用手托住下巴冲我撇了撇嘴，示意我看一下死人脸露出袖口半截的手，说看看看看，胖爷我就说这小子不一般，你瞧瞧那手可不是平常人能练成的。听他这么一说，我不由得一愣，用眼角的余光看了看那人的手，这一看果然发现了一些不同。他的手实在是太白了，白皙的甚至有些稚嫩，和他本身黝黑的肤色极不相称，倒像是把一双女人的手按在了男人的身上。尤其是他的手指都特别长，每一根都如同青葱一般，骨节却很粗大。我立马就想到了小时候在琉璃厂曾听一个卖老瓷的老头说过，古代湘鄂山区走山客倒斗的手上功夫，他们的一双手自幼就在铁砂中磨练，在用秘制的药水中浸泡，反复如此十几年后才算大成，其过程十分痛苦。等到他们成年后，一双手练的是铜皮铁骨，能够双指探动，仅凭一根手指就能够破解许多古种大墓里的机关暗器，稳若泰山，动若脱兔。不知道这死人脸的手是不是自幼也是这般练成的。此时竹筏子已经远离刚才出事的那段疆域，众人不由得都松了口气，只有那个死人脸一如既往的冷漠，一言不发，系在他眼睛上的那块黑色的布条被狂风刮得哗啦啦的作响。我见如此，不知道该怎么形容眼前的情境，如果用后来兴起的某些词语来表达我那时的心情，那便是只有一句，实在是酷毙了。第13章，闯入危机重重的古老龙窟。
过了大概半个钟头，我们终于来到了位于一片深山古壑间的下河谷了。下河谷地形复杂，方圆十几里地只有一个百十人的小村子，建在长江河滩上的一处高地上。黑瘦汉子把竹筏子停在江边，冷冷地看了我们一眼，瓮声说了句到了，就让我们下筏子准备自顾自地离开了。我们几个人下午还得去滚龙坝子，好不容易拦下这艘筏子，虽然都觉得这黑瘦汉子来历有点不对劲，但如何肯轻易地放他离开呢？众人和他商量了一番，这黑瘦男人说什么也不愿意继续前进了。这时王老伯子干笑了两声，把这黑瘦汉子拉到了一边，不知道说了些什么。这汉子想了片刻，竟然真的同意在我们过滚龙坝子了。但是我却看得真切，王老伯子把他拉到了一边，变着法子从怀里竟然掏出一粒金灿灿的金豆子，半推半嚷的就塞到了他的手中。果然是有钱能使鬼推磨，我看见那黑瘦汉子的眼神当时就变了，果断地应承了下来。只是我总觉得有些奇怪，这王老伯子手里的金豆子是打哪儿来的？心里一动，不由得想起了青龙山船棺地下的那个汉代古墓来。接下来的事我也没往深处去想。等上了岸，我和王老伯子、三胖子三人已经很是狼狈了，只有一直沉默不语的死人脸好点安置好了竹筏子。我们一行人打听了下路径，就来到了河滩高处的小村庄。村子很小，世代居住在这里，平日里也没有多少外人来这儿。我们就近找了个农舍，谈妥了价钱，进屋去烤火。等到衣服终于干了，几个人这才算是缓下来一口气。这会儿农舍的主人端来了一些零散的吃食和咸菜，我们也都饿了，一阵狼吞虎咽，吃得一头大汗。吃饭的时候我还特意的注意了一下那个和我们一块来的黑瘦汉子，他一脸平静，只是眼神有些闪烁，不时地望向王老伯子。这原本也没有什么的，只是我总觉得他的眼神有些飘忽，不由得为接下来的行程感到担心起来。等众人填饱了肚子，就舒舒服服地在农舍的草垛子上闭目养神起来。现在大家都需要养精蓄锐，好好的休息休息。之前在江里面洗了个凉水澡，可着实被吓得不轻。午后的阳光稍退，我们和黑瘦汉子说好了再付一倍的钱，他便把我们一行人送到滚龙坝子对面的山谷附近下船。这竹筏子也算是结实，虽然经过了之前在江心中惊心动魄的一幕，但竹排还算是完好，没有什么破损。我们四个人坐在竹筏子上，看着两岸的树林飞速地向后掠去，一个个都陷入了沉默中。江水湍急，竹筏子又是顺流而下，很快就行出了老远。我们一个个正在沉思呢，忽的就感到身下的筏子一阵震动，再次停了下来。我当时正在和三胖子扯淡，这一阵吓得我们差点跳起来，还以为又遇到了什么水怪呢。前方就是一道河湾，开阔平缓，波澜不惊。江水从这里分了界，三分之二的江水沿着河道向着北方流去，另外三分之一的江水则顺着一条约有六七丈的河道淹没在不远处的黑暗中。黑瘦汉子撑着杆把竹筏停了下来。我们都站了起来，想问问发生了什么事。黑瘦汉子指了指前方的一处黑乎乎的灌木丛，说道，那就是滚龙坝子，咱们到了。三胖子刚才被吓得不轻，刚骂了一声娘，就听到说滚龙坝子到地方了，立刻就来了精神，探着脑袋朝前看。我看没有什么危险，长出了一口气。这时候竹筏子拐了一个弯，又向前行进了一些距离。我看到王老伯子和死人连两人都走到了牛竹筏的前面，也忙跟了过去。前面河岸伸出来的树木枝杈被拨开了，前方的山壁下果然出现了一个黑漆漆的大裂缝，足有三四个人那么高，里面看起来非常深邃，不知道要通到什么地方。过一会大家进去的时候千万不敢再多说话了，更不要大声，小心惊动了洞里头的东西。那黑瘦汉子一脸认真地说，特别是看到听到什么动静都不要惊讶。看样子你好像来过这个地方啊。王老伯子没有搭理他，反而意味深长地问他，这山洞不长，就是有点邪乎，平日里是没人敢到这里来的，我也只是去过两次，取了些古代人留在那儿的陶罐罐，这次要不是你们付了大价钱，我可是不敢进去的。通过这坝子下的山洞大概需要多少时间？那要看情况了，这洞里的水流挺急的，按理说不需要多长的时间，就是里面的地形有些复杂，有几个弯还挺险的。那里面黑咕隆咚的，你不会走错吧？
黑瘦汉子出奇的流露出一丝的自得，嘿嘿笑道：“不碍事，咱好歹也是撑筏子撑了十几年的老手了，走江卖力气的谁没走过夜路，小心点就没事。何况我也不是第一次进去，光凭两个耳朵就够使的了。你能光靠两个耳朵过河，咱们可没您那本事。”三胖子赶忙掏出来之前准备的浸了牛油的草把和火折子，冲着那黑瘦汉子嚷道：“我点根火把，总不妨事吧？”点火把，那人脸色一变，接着说：“要点你们就点吧，但是注意要小心点，惹上水里的东西，那可就麻烦了。”“有什么问题？”王老伯子意有所指，说：“你好像对里面的情况很熟嘛，可不像是只进去过一次两次的。”“嘿嘿，老哥，你不信我的话，过江渡河的手艺人，别的我不敢说，走过的河道只要过去一次，第二次就算是闭着眼也知道怎么走，就是这洞里水里的东西我也不敢说什么，只是进去的时候你们小心点便是。”黑瘦汉子说了一句就闭上了嘴，似是不愿意在这个话题上和老伯子多做纠缠。说着，我们乘坐的竹筏子已经临近那个洞的边缘了。说是洞，其实更不如说是个从山壁间裂开的一条大裂隙。之前这裂隙隐藏在一片枝繁叶茂的常青植物的遮挡下，加之我们距离很远，才下意识地把它看作是个洞。但是真正深入其中，才发现这条裂隙还真是出奇的大，横宽大概有几十米了。如此大的裂隙，真像是一条龙从山腹中钻出来的一般，怪不得被当地人叫做滚龙坝子了。三胖子看着前面尽是一片黑色的山壁，寸草不生，甚至连青色的苔藓也不多，不由得有些失望，怪叫道：“我操，这地方也太寒碜了。”咦？突然他眼神一滞，嘴巴张得老大，指着不远处的一个石壁说不出话来。一个很大的爪印烙印在上面，光爪子就有一人多高，大得吓人。这是一只多么大的恐怖的生物，才会有这么大的爪子。众人都被三胖子的举动吸引了注意，我也被吓得心惊肉跳。这样一个地方，看样子不像是有什么大型猛兽居住，怎么留下这么可怕的爪子烙印，而且有如此巨大。我更加小心了，这个地方看来还真是邪乎的紧，没有想象中那么简单。或许就如刚才那黑瘦汉子所讲的那样，这洞里面的东西还真是招惹不得。当然我也更加好奇了，这滚龙坝下到底还隐藏着怎样不为人知的秘密和隐情？到底有没有我们要寻找的老山古龙？还有这洞究竟要通向何方？真是传说中古巴族巫氏族人的禁地吗？一切都是未知的，就像是始终蒙上了一层面纱，让人难以揣测。更别说有人会知道终点是什么样了。现在这几个人中，王老伯子和那个眼上蒙着黑布的死人脸，都不是表面上那般简单。而这个撑竹筏子的黑瘦男人也像是知道某些秘密，反而只有我和三胖子两人被蒙在鼓中。我有些担心之后的旅程会不会出现什么变故了。三胖子被那大的可怕的爪子烙印给吓得一愣一愣的，过了好久才缓过神来，他自语道：“妈呀，这是什么玩意儿？莫非咱们是进了怪物窝了？这还不算是最大的，里面有一段还要有更大的爪子印呢。”在竹筏子前面撑船的黑瘦汉子说道。王老伯子嘿嘿一笑，看了三胖子一眼，道：“胖子，这就把你给吓住了？你也不看看这里叫什么名字，滚龙坝子，你以为真是开玩笑的？”他这话一说，三胖子的脸上就挂不住了，脖子一梗就要说话。这时我就看到站在最前面的黑瘦汉子冲我们做了个奇怪的手势，王老伯子和一直不说话的死人脸都是脸色一变，赶忙拉住了三胖子。随即我们就感觉四周一暗，竹筏子已经进洞了。三胖子连忙点着了手里的火把，又递给了我一只。整个山洞非常深邃，阴气极重，刚开始进洞时还能够看到点亮光，等进洞不久就什么东西也看不到了，四下里漆黑一片，只有借着手里的火把头查看一下四周的环境了。伯子爷，这地方怕是有些古怪啊。我扫视了一下四周，皱起了眉头。你瞧，这四下的洞壁像是被人加工过呀。那当然，之前不是给你们说过吗？这里另有乾坤，以前是古巴族分支中最神秘的巫氏族的遗迹，看这洞壁上的痕迹已经有上千年的时间了。嘿嘿，
听这话，看来几位非要进这洞，怕是另有目的啊。我就说嘛，寻常人哪里有那么大方，渡一次船就给一个金豆子。那在筏子前面的黑瘦男人一边撑着船，一边转头冲我们说，不过啊，我劝各位还是小心点好。这附近的古怪地方不少，就属这里最邪乎，经常出事情。进来的人不知道有多少死在这儿了，各位还是打起精神来吧，别在这出了什么意外，就算是死也没人知道啊。哦，看这情况你还真是知道的不少啊。王老伯子笑了起来，脚下却不露痕迹地向那个黑瘦汉子移了几步。那黑瘦男人也不在意，就是摇摇头说，那您太抬举我了，我一个老长江里捞尸的手艺人能知道什么，只是见过的死人多，也就知道些平常人不太了解的东西罢了。我说我的，您老也别太在意哈。我和三胖子也不露痕迹地对视了一眼，都暗自开始戒备起来。老伯子虽然还和那个撑筏子的黑瘦汉子两人有说有笑，但是个人都听出了那话里的语气有些不对劲。山洞里气氛一下子冷了起来，其实每个人知道事情恐怕不妙了。我心里骂道，他娘的，之前就看着捞尸的不是好东西，没想到报应来得这么快，早知道才不外露，这人怕是看上了王老伯子身上的金豆子了。我在心里一个劲地安慰自己，我们这方好歹人数上占优，再加上深不可测的死人脸，对方即便是还有只从小吃死人的成了精的水老鸭，真的干起来谁死谁活也不见得。不过我总觉得这黑瘦汉子有些手段还没使出来，从见到王老伯子给他的那粒金豆子起，他恐怕已经预谋了很长一段时间了。正在对峙之间，忽然就看见死人脸把手一摆，示意我们安静下来，有动静。众人都是心头一惊，忙静下心来，就听到对面的山壁夹角处突然传来一阵嗨嗨，类似于人咳嗽的声音，听得我们心惊肉跳的。就在这时，身后扑通一声，似乎有什么重物坠入水里了，我们心叫不好，忙转过头来，只能看见竹筏子下江水震动的波纹，那一直撑筏子的黑瘦汉子竟然消失了。妈的，这狗日的给老子玩了个调虎离山。王老伯子气得差点跳起来，他大骂道，胖子，你见那只水老鸭了吗？他娘的，跑哪去了？三胖子环顾了一下四周，也懵了，刚才那玩意儿还在这儿，怎么这一会就突然不见了？终日里打雁，这次却被雁啄了眼。王老伯子脸色阴沉，刚才那声音怕不就是那羊祖发出来的，这东西都是长江里成了精的，能够学习人的声调，只是这狗日的捞尸的烟杂货竟然玩了个调虎离山，这儿等着我们呢。他娘的，有种就蹦出来躲起来算什么本事。三胖子也显得愤愤不平，对着洞口就骂道，要是个男人就给老子出来，看胖爷能不能一把捏碎你的卵蛋，让你一辈子不能人道。算了算了，别在那里乱叫了，你叫得再欢实他也不会蹦出来的，咱们还是小心点吧，免得他在暗处使绊子。我忙制止住三胖子的叫骂。突然一直闷闷的死人脸走到竹筏子的最前面，指着远处黑咕隆咚的洞壁顶端，别说了，他在那儿。一听他这话，我和三胖子忙把火把举了起来，对准死人脸所说的地方照了过去，果然就看到黑乎乎的洞顶上倒挂着一个什么东西。再仔细一看，所有人都看清楚了，那就是给我们撑筏子的那个黑瘦男子。他正以一种很奇怪的不似人类的姿势趴在洞壁上，披头散发，一动不动。这情景实在是诡异，让人毛骨悚然，尤其是在这种深邃的山洞中，一片漆黑，正是人想象力丰富的时候，众人立即被吓得脸色苍白。我顿时就被吓愣住了，他是什么时候爬上去的？我的天，什么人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爬到十几米高的洞顶上去？众人正在骇然间，就看到了更恐怖的一幕。那个黑影突然动了，三胖子忙把火把举得更近一点。我们借着火光，就看到他以一种人类不可能完成的动作，速速地沿着洞顶向黑暗处爬去了。看他那姿势，那动作，那神态，倒不像是个人，反倒是像一只趴在洞顶的大虫子。这情形实在是有些诡异，山洞一下安静了下来，所有人都感到身上一阵阴寒。我正要说话，谁知道，这时候我们脚下的竹筏紫乎的被什么东西撞了一下，一阵晃动。
众人正在害怕的接过眼上，被这么一惊，惊得心脏都快要跳出来了。我和三胖子赶忙举着火把靠了过去，刚一凑近，就看到水里面有一个巨大的黑影嗖的游了过去。那是什么？三胖子虽然大大咧咧，但此刻也被吓得脸都白了，张大了嘴巴，咯咯咯的愣是没有说出话来。过了好一会才喘过气来，大骂道：狗日的，那又是什么玩意儿？没事，别胡咧咧。王老伯子瞪了他一眼，小心点就好。鬼才知道那是个什么东西。我这叫知己知彼，方能百战百胜。这叫战术，懂吗？这叫战术。何况伯子爷，这水里的东西也忒大了点，咱们几个怕是还不够他开牙缝的。三胖子不服气地说道，只是还是忍不住有些心悸地看了看水面。去你奶奶的。王老伯子更来气了，你懂个屁，老子我尝过的盐比你吃过的米还多。这个时候千万不能动摇军心，咱们这儿现在要人有人，要武器有武器，还怕个鸟？不管来了个什么东西，也管的叫他有来无去。我也被吓得心惊肉跳，不由得咽了咽唾沫。现在眼见着一老一少爷俩又突然杠上了，赶忙让他们都别吵了。我举着个火把看了看四周的水面，一片平静，就对王老伯子说，伯子爷，现在不是争论的时候，这山洞里有古怪啊，现在看来那东西待会恐怕还会蹦出来，咱们小心点，还是先出去要紧，以后的事情以后再算，你说是吧？王老伯子和三胖子都不说话了，在这种环境下，所有人的心里其实都有点瘆得慌，巴不得早出去呢。只是现在这种情况，想要安然无恙的出去怕也是件难事。众人这时候不由把目光都放在了那个死人脸的身上，说也奇怪，自从他在江面河道上表演了一手堪称可怕的身手后，所有人对他都有了种出奇的信任感。这个时候众人在做不了决定的时候都想听一听他的意见。最让我奇怪的反而是王老伯子对他的态度。虽说这小子有些身手，但依照王老伯子的背景手段和性情来讲，他未必会真的在意这些。但我在这些时间所看的却是，老伯子似乎对于这个蒙面的瞎子小哥始终抱有一种非常忌讳的感觉，不知道究竟是为了什么。死人脸这次终于没再保持沉默，他看了看四周的江水，指着前方的黑暗处道，我能看清方向，你们撑筏子先离开这儿。他刚说这句话的时候我还没在意，现在这一听突然发现我和三胖子似乎都犯了一个认识上的错误。既然是看得见的，那么这小哥或许并不是一个瞎子，只是他为什么要用块黑布蒙上眼睛呢？我们继续往前，由我和三胖子交替着撑筏子，沿着水流行进了几分钟后，在通过一个转弯处的时候，前面水面的黑暗处忽然传来了一阵咕咚咚的水流撞击声，似乎有什么东西在快速向我们逼近。众人当下都是心头一惊，我举着火把沿着所听到的声音的方向探了过去，借助着火光的映衬，前方的水面波光粼粼，当起一层层巨大的波纹，咕咚咚的水流撞击声再次出现，我终于看清楚了，在距离我们七八米的水面上出现了一道三角形的水痕，一个巨大的黑影迅速没入水中。我还没有来得及做出反应，王老伯子已经看清楚了那东西的模样，大叫了一声，大家小心，那东西又来了。王老伯子虽然是这么说，但那黑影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在深水里的速度奇快，距离我们又那么近，只是一眼就见对面一道急速穿刺的三角形水痕，那东西已经冲到了我的跟前，在身后留下一片被搅乱了的水浪。我心里暗叫一声，倒霉，他娘的，什么坏事都让老子给赶上了。但此刻也来不及多想了，正好我手里还没有什么防身的器物，就顺手抄起了手中的大火把挥了过去。火把被我这么一挥动，借着那股风劲反而燃烧得更加剧烈了，映衬出对面怪物乌黑的巨大身躯，刹那间就已经来到了我的面前。我已经做好了拼死斗争的准备，却没有想这东西或许是长时间待在水里，对于火这种燃烧的物体有着本能的畏惧，淋到跟头竟然猛地一扭身，扑通一声再次落入了黑色的深水中，搅动起一连串的水浪。我正准备松一口气，忽然就感到身下的竹筏子一阵剧烈的震动，筏子下面有一个巨大的黑色物体正在撞着筏子。还没等我反应过来，
三胖子已经叫了起来：“操，这狗日的想给我们来个一锅端啊！”我还正想着，他娘的，这该怎么办？就在这时，只见死人脸一步踏在竹筏子被撞击最猛烈的位置，也不见他说什么话，一抬右手，稳稳的一根黑色的铁签刺破气流，穿透竹筏子竹排间的空隙，一下子狠狠地插入了水中，几乎就是一条黑色的线一闪，就听到竹筏子下一阵扑腾，接着就有红色的血水咕嘟嘟地冒了出来。过了好半天了，水下终于没动静了，死人脸用力拔出铁签，依旧是面无表情，众人都松了一口大气。我定了定神，身子向前探出了一步，想要看看这一直在折腾我们的到底是什么个东西。突然，一个硕大狰狞的头颅一下子从竹筏子下冲了出来，直接把我整个人扑倒。慌乱间，我看到一个像是蝮蛇一般的怪物，张着满嘴的獠牙向我的脖子咬了过来。情急之下，我想也没想，一把便死死地抵在了那东西的脑袋上，一摸全是那种滑腻腻的鳞片，冰凉的，十分恶心。这个时候，一个人抓住我的手臂，一下子把我从那怪物的身下拖了出来。我抬头一看，正看到一身是水，像是落汤鸡一般的三胖子，正在那儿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怎么样了？他忙问，没给咬到什么地方吧？我摇了摇头，有些下意识地回过头去，就看到死人脸手握的那根铁签，如一道黑色的闪电，直接插进了那东西的脑门，刚才还垂死挣扎的怪物，直接毙命，瘫倒在那儿。此刻，老脖子和三胖子也围了过来，就听死人脸冷冷地说，之前就是这东西在作祟。我等了好一会儿，确定这东西确实是死翘翘了，这才大着胆子蹲下身子查看。这条怪物最起码有接近三米长，身体圆长，口大牙利，一身有黑形似蛇皮的图案，身上有黑白相间的花纹，形状可憎。它的脑袋和后背上各有一个血窟窿，还在冒着血丝，一看就是刚才死人脸两铁签给生生插出来的。娘的，这不是头乌鱼吗？怎么长得这么大的个？这么说，刚才在水里作怪的就是这东西？我不由松了一口气，一眼就看出来这是条乌鲤，民间又被叫做蛇皮鱼、火头，是一种凶猛的肉食性鱼类，常能吃掉某个湖泊或池塘里的其他所有鱼类。只是这乌头鱼个头也太大了，到底吃什么东西才能长得这么吓人？是，死人脸收起黑色铁签，又不说话了。虽然还是心有余悸，但听到死人脸这么一说，我们几个人还是忍不住松了口气。三胖子刚才被折腾得够呛，现在还气喘吁吁的看着筏子上一动不动的鱼尸，还是气不打一处来，一脚就踹了上去。他娘的，差点把老子吓个半死。搞了半天是这玩意啊。三胖子踹了两脚还不解气，就准备拿把刀把这鱼给开了，一边开刀一边对我说，妈的，咱们这一痛下也不能白受了是不？这条鱼长这么大也不容易，不如割下二两肉来，回头也好打个牙祭。我此刻已经累得是精疲力尽了，哪有闲工夫搭理他，有一句没一句的说，要吃你自己吃吧，鬼知道这洞里干不干净。一想到这东西刚才还要吃人，我就觉得恶心。三胖子这时候还在用刀子给那鱼开膛，不知道是因为鱼皮太硬，还是刀口太钝，肚皮都已经被开得稀烂了，那鱼还没被刨开。估计是想挽回点面子，三胖子有点恼羞成怒，一脚就踏在黑鱼的肚子上，扑哧一股粘稠的绿水就喷了出来。王老脖子走了过来，用手指沾了沾那绿水，放在鼻子下嗅了嗅，骇然道，我靠，怎么有股尸臭？我们听得一愣，都觉得事情不妙。死人脸没有说话，只是皱着眉头，也像是在思考着什么。忽的，他伸出黑色铁签，把大鱼的肚皮侧挑了起来，一横一滑就挑开了那鱼的胃囊，顿时就是一股奇怪的恶臭，一大坨腐烂的食物残渣都流淌了出来。这个时候，死人脸又是一挑，咕噜噜，一个圆形的东西从胃囊里跑了出来，几下就滚到了我的脚下。我低下头一看，差点没给吓死。娘的，那竟然是一个小孩的脑袋，头上还用红绳扎了两个发髻。看着那面部的皮肉已经腐烂殆尽的小孩脑袋，以及从鱼胃中流淌出来的粘稠胃酸，一种难以抑制的恶心感直反胃，我差点当时就吐出来。三胖子平日里也算是大大咧咧，
说实在的，死人也不是第一次见过了。但一想到他刚刚说要把这鱼给炖来吃，现在看到这种场面，一时间也缓不过气来，脸皮发白，忍不住抽搐了几下。强压下心头反胃的感觉，我用撑筏子的竹竿挑了挑那大鱼的肚子，又从里面找到了几个人的手指，头发大小不一，并不是同一个年龄段的人都有一定程度的腐烂，有的已经是只剩骨头了。看来这大鱼已经不是第一次吃人了，而且我们还在它的肚子里发现了几块小型的玉石陪葬器，说明这畜生不但吃人，而且也吃沉在水里或者河岸边淤泥里棺椁内的尸体。这种感觉已经无法用语言来形容了，当下众人的脸色都不太好看。怪不得这乌头鱼竟然长到这么大，而且见人就像见了血一般疯狂攻击，原来是在长期的吃人和吃尸体的过程中已经逐渐适应了这种病态的生物链的联系。乖乖呢，这东西原来是吃人肉的，怪不得会长到这么大。不过它平常捕获人的机会并不多，它能继续维持吃腐肉来生长，那就表明这个地方的死物特别多。而且从这鱼的凶残程度上来看，很大可能这洞是一个巨大的尸洞，这里面的古怪怕不是一般的多呀。说这句话的时候，王老脖子也忍不住变了颜色。众人齐刷刷的把目光都投射到那黑漆漆的水洞的更深处。娘的，这地方是个尸洞，那当初该死了多少人啊。三胖子吐了口痰，忍不住问道，那就不知道了，不过这洞里的死人肯定不是一般的多，如果是正常死亡的那还好，怕就是这些人都不是正常死亡的。王老脖子有点心悸地看着尸洞的更深处，咱们恐怕是遇到了这最后一种情况了，还真像那个撑筏子的讲的，这洞里的东西可不得了啊，大家还是小心点为好，免得招惹上什么不该招惹的东西，那就麻烦了。就在这时，那一直沉默不说话的死人脸小哥突然抬起头看了看洞窟的更深处，这洞里还有东西，我能感觉到他在看着我们。还有东西？啥意思啊？三胖子一听打了一个激灵，我老爷的，小哥，你是说这洞里？死人脸闷声不响，过了好半天才开口道，这洞里还有东西，我感觉到了那种气息。接下来的话题就变得十分沉重了，我和三胖子都没有说话了，死人脸还是一如既往的沉默，只有王老脖子蹲在竹筏子的后面狠狠地抽着旱烟，阴沉着脸，不知道心里究竟想着什么。洞穴很宽，我举着火把试探性地向着洞顶的更深处照了一下，四周岩壁凸凹，高低落差极大，各种千奇百怪的石钟乳倒垂其间，是典型的天然溶洞，四下里死寂一片，一切都像是隔绝于外界的另一处空间，我不禁为以后的行程担心起来。听王老脖子说，现在我们还只是深入了洞窟的四分之一，里面的环境就已经如此复杂，再往里面行进还不知道会遇到什么样可怕的事情，尤其是之前死人脸所说的话，更是让我的心里有种不祥的预感，连那吃人的屋里都能出现，这水洞里的东西实在是有些阴险。又过了一段水路，我把手中的火把吹熄了一支，在现在这种时候，火源无疑是最珍贵的东西，虽然在来时我们已经做了充足的准备，但是像这样毫无节制的挥霍仍不能够维持长时间的使用，所以我暂时熄灭了其中的一只火把，以便随时确认前面水洞内的情况。三胖子撅动着肥大的屁股，双腿分叉地站在竹筏子的前端，他的体型实在是太雄伟了，撑船的技术又不好，只有这样才能够勉强维持整个筏子的平稳。此刻见我吹熄了一只火把，就忍不住问道，哎，我说二八爷，好好的火把你给吹灭了一只干什么？要节省也没有您这么个节省法呀。瞧瞧瞧瞧，胖爷我在前面掌舵，你不在大后方给咱维持一个稳定团结的环境就算了，还竟给老子添乱，我这儿都看不清前面的路况了。我把贴身的火折子用牛皮纸包好，又把火把放置在竹筏子上干燥的地方，以免沾上水失灵了，就回头对着三胖子骂道，你他娘的叫什么叫，叫魂呢？这地方又不是你家后院，能省着用就省着用，到时候火把用光了，咱们还在这水洞里兜圈子，就有你小子哭的时候了。见我和三胖子到了现在也不安生，半蹲在竹筏子上的王老脖子干咳了两声，说道，我说你们两个牙子别吵了，
叽叽喳喳的惹人脑袋疼。现在这个时候最应该的就是团结合作，不要再搞内讧了，到时候在阴沟里翻船，死在这洞里可没有人会给你们收尸的。三胖子对王老伯子说道，这可就是您老的不对了，好好的干嘛咒咱们死在这洞里呢？胖子，我倒是觉得这次的事情可行，连刚才那吃人的大屋里都不在话下，还怕这洞里还有什么其他的道道吗？直截了当的说，咱们这次就是奔着龙一和宝贝去的，怕死就不要来。一胖爷我说，舍得一身剐，敢把皇帝拉下马。我已经把东西都整理好了，就走到竹筏子的最前面，把仅剩的一只火把递给了三胖子，笑骂道，狗日的，你小子纯粹掉在钱眼里了。说好了，咱们这次主要是为了找龙一给小梅和栓子疗毒用的，至于其他的什么金银财宝之类的，都是为了图个好彩头，能大捞一笔最好，捞不到也得把老山古龙退下的龙一给老子找到，那可是关系到栓子和小梅两条命呢，不然的话就算是老村支书赶东荒出来，怕也是饶不了咱们几个。说罢，我也不管王老伯子和三胖子两人是什么反应，接过三胖子陈建国手里的竹竿，替换着开始撑筏子。水洞里的暗河水缓缓流淌着，竹筏子顺着宽大的山洞蜿蜒地向着更深处的黑暗中前进。接下来的一段旅程都是我和三胖子两人接替着撑筏子，遇到狭窄的地方我们就立起杆子，用竹竿撑住洞壁或者水底，以保持竹筏子的平衡。不知道深入水洞内多长的时间，空气越来越阴冷，四下里一片漆黑，除了我们手中唯一的一只还在燃烧着的火把，其余的犄角旮旯都是黑影重重的，什么也看不清楚。竹筏子继续在水洞里顺着暗河前进，越往里走，洞壁的两岸开始出现很多碧绿色的灵火，在黑暗处若隐若现，闪烁着悠悠的冷光。不知道是什么东西的尸体，大批大批的死在这里。竹筏子上所有人都不再说话了，空气中弥漫着一种古怪的氛围，只能够听得到两旁水流撞击洞壁的哗哗哗的声响，以及众人粗重的喘息声。借着熊熊燃烧的火把的光亮，我能够看到在岸边不时爬过的水蛇扭动的身体，和偶尔擦着竹筏子游过去的小型鱼类，只有这些还能够让众人感受到这里还是一个有生命存在的世界。三胖子把手探出竹筏子伸入了水中，忍不住打了个激灵，骂道，这里的水怎么会突然变得这么冷？我把手也伸入水中试了一下，果然这里的水温要远远比我们之前在山洞前半截感受的温度要低得多了，冷得甚至还有些刺骨。在同样一条山洞中，水温突然有了如此大的温差变化，实在是有些古怪和诡异。众人也没有太过在意，王老伯子说，或许在这条山洞中还有一些地下水渗出来的泉眼，因为在滚龙坝子外面的江水也不是一直往洞里流淌的，有时候在比较特殊的年月也会形成逆流，也就是这水洞里的水会逆着方向朝外面的江河里回灌。说话间，山洞里的水流流速忽然变得快了起来，即便是在三胖子撑着竹竿努力的维持下，竹筏子还是摇摇晃晃地向前行，众人当下都有些担心了起来。在现在这种时候，一个不小心就有可能是船亲人覆的结局，尤其是在这种暗无天日的水洞里，且不说水底还有没有像之前的那种吃人的乌鱼，就算是依照暗河水的温度也能够把我们生生冻僵溺死在这儿。这个时候，我和王老伯子也抄起筏子上的几根短杆，与三胖子一起勉力地维持着整个竹筏子的平衡。水洞内的河道越发的曲折，不时就会出现一个大的转弯，我努力帮助三胖子稳定住竹筏子，左手只好高高举起火把，以免被不时溅起来的江水喷溅到。想不到这么一来，反倒让我们把周围的环境看得一清二楚。由于水流很快，两旁的洞壁几乎都是一闪而逝，只能够勉强看得出整个山洞都有人工开凿的痕迹，洞壁上那些艳丽的壁画大多数都是一闪而过，旋即又被淹没在幽深的黑暗中，但能够看得出那似乎都是些人体祭祀的场面，这更加让众人的心中多出了一种不祥的预感。经过一连串的颠簸流淌，竹筏子又转过了一个大的拐角，眼前便豁然开阔。不知道在什么时候，整个山洞的河道忽然间再次变宽了，不时能够看到有几条水蛇从水面上游过，爬向了洞壁。水流再次慢了下来，众人不由得齐齐松了一口气，借着手中火把的光照，
我们能够看清楚四周的环境。只见凹凸不平的洞顶和岩壁，在波光粼粼的映衬下，都显现出一阵似梦似幻的场景。那两旁的洞壁上好像画了点什么东西，我们一愣，赶忙举起火把凑了上去。那似乎是一些古老的洞穴壁画，非常原始，大部分都已经淹没在水流冲刷之下。这让我们更加确定了，相信在很久以前，这个水洞其实是没有水的，只是后来地形巨变才被水流贯通，淹没在了一片黑水之中。到底是什么人会在这种地方留下这么多痕迹？难道真像王老伯子之前所说的，这里是先秦时代老长江流域古巫氏族人的遗址？我感到十分疑惑。一眼望上去，洞壁上描绘了一排排离奇古怪的神秘壁画，基本上都是关于古巫氏族人荒诞离奇的活人祭祀场面。场景十分血腥残酷，大部分的情景都已经模糊不清，唯一让我觉得印象深刻的是，几乎在每一幅壁画中都会出现了一个巨大的惨白的类人形生物影子，戴着铁面具，像是整个祭祀场面的头领。只是他身体却十分巨大和抽象，似乎是壁画的绘画者不想让人看清楚铁面人的长相。最古怪的是他的后方，阴影逐渐拉长变形，始终盘绕着一道更加庞大的身影。按照我的理解，这应该是古代老长江流域一支神秘部落对于特殊神权的崇拜，那铁面人应该就是氏族首领一类的人物。只是我总觉得有些不对劲，这铁面人的身上似乎始终笼罩着一层雾气，一层不似人类的古怪来，不知道是不是我多想了。这一段时间非常难熬，我索性静下心来，借着手中火把的光亮，好好观察起周围的环境。但没过多久，随着竹筏子不断的顺流前进，很快身后的壁画就淹没在一片黑暗之中了。我看了看水流，似乎有了缓解的趋势，只好耐着性子，举着火把，一行人继续顺着水流向下飘去。竹筏子上的众人相顾无言，经历了这么长时间的漂泊，大家的心里都越发的紧绷了起来。尤其是之前经历的那么多古怪的事情后，在这黑暗中随波逐流，更让人有种身处于另一个地下世界的错觉。黑暗中看不清楚王老伯子等人脸上的神色，但不知为何，我心中隐隐的有些不祥的预感。似乎穿过这条暗河后，在那幽深冷寂的洞穴深处，等待着我们的将是另一场掩盖在历史尘埃中的诡异迷雾。就在我胡思乱想之际，竹筏子再次转过了一个拐角，前面又是一处平坦的水面，黑黢黢的，一片阴冷。就在这种极端死寂的状态下，忽然一声当啷的撞击声，把心里原本就有些紧绷的众人都给吓了一大跳。在阴冷潮湿的洞窟内，骤然听到这种金属撞击般的刺耳声响，实在是让人胆战心惊。众人抬头一看，就见三胖子手中用来喝水的军用铝壶摔在了竹筏子上，里面水洒了一地，还在顺着壶嘴潺潺流淌，这小子却连捡也没捡，只是直直地看着我的后面，脸色都变白了。我正看着纳闷，心想这小子又在搞什么花样。这个时候，就见王老伯子也转过头来，望向了我的身后，一张老脸一下子也变了，大喝一声骂道：他奶奶的，谁在那里？我立刻就知道什么地方不对了，连忙顺着他们的目光望了过去，就是这一眼，让我全身的汗毛都炸开了。狗日的，不知道在什么时候，一个人影就站在距离竹筏子不足三米的一块伸出的岩石上，一动不动，直勾勾地看着我们。此时此刻，洞窟内的水流已经变得很缓慢了，三胖子用竹竿撑住对面的一块突出的岩石夹角处，整个竹筏子就固定住了。而那个一直隐藏在黑暗中的身影，就直挺挺地站在距离我们不足三米的地方。借着手中的火把探过去，也只能够看出那的确是一个人的轮廓，站在角落中默默地看着我们，脸和身体都淹没在黑暗之中。这实在是一个令人心惊肉跳的场景。这里是什么地方？这里是深入山腹内的岩洞的黑暗地带，终日里不见阳光，是一条名副其实的曲折暗河的河道。从这里到外界还不知道有多少米的距离呢。尤其是这里，即便是在滚龙坝子地区，也是个凶名昭著的积尸洞，平日里除了鱿鱼和水蛇，没有人敢轻易接近这里，更别说是深入其中了。现在这时候，除了我们之外，怎么可能还会有其他人存在呢？一想到这里，我额头上的冷汗都下来了，本能的向后倒退了几步。三胖子他们几个此刻也反应过来了，
一个个都强忍住心头的惊惧，抓起身边的铲头开山刀对准了那个东西。老伯子扯着嗓子喊了一声：谁在那儿？出来！那人动也没动，身体和脸都淹没在黑暗中，直勾勾地盯着我们。所有人心里都涌起了一种不祥的预感。三胖子陈建国咽了咽唾沫，用胳膊肘捣了我一下，怂恿我：二八爷，再靠近些，用火把照照，这究竟是个什么东西？我强忍住心中的惊惧，小心翼翼地挪动了几步。三胖子也用竹竿撑着竹筏子前进。我举起手中的火把，向着对面犄角旮旯处的黑暗中照去。这一照仍是看不清楚，只能依稀地辨别出是个男人，瘦高瘦高的，脸部都被阴影遮挡住了，看得并不真切，只是直挺挺地站在那里，像是个木头人，没有半点生气。我的脸色立刻就变了，突然鬼使神差地想起了一个人来，当下整个人后背都湿透了，忍不住打了个激灵。一边的老伯子他们显然也都和我想到一块去了，脸色都变绿了。三胖子嘴里已经骂开了：狗日的，你个撑筏子的烟杂货，现在还敢跑到这儿吓唬人，老子他娘的扭掉你的狗头。说着这小子撑着竹竿就要过去，他心里已经认定这个突然出现在河道上的人影就是之前想要对我们谋财害命的捞尸人。你狗日的不要命了！王老伯子一把把他给拽了回来，破口骂道：你也不看看这里是什么地方，他哪里还有半点活人样子。王老伯子的这句话更让水洞内的气氛降到了冰点，所有人都明白他的意思。如果这个人真是之前失踪了的那个黑瘦汉子，见到我们只有两种可能，要不然就是赶忙逃走，要不然就是和我们进行对峙，哪里会站在那里和死人一样一动不动。更何况我们之前看到的那一幕还都历历在目，这个捞尸的黑瘦汉子当时趴在洞壁上，像是个大虫子似的爬到洞穴的黑暗中去了，整个场景透露出来的诡异和悚然实在是让众人直到现在也忘不掉。一听到王老伯子这么说，饶是三胖子陈建国向来胆子大，也被吓得不敢再向前了。一时间大家就和那黑暗中的人影整个僵持住了，气氛越来越紧张，只能够听得到众人粗重的喘气声。三胖子手里拿着铲子头转过头来问我怎么办，我现在也是六神无主，心里想：狗日的，你问我，我问谁去？在这种尸洞中什么怪事不会发生，何况这个人影的形态又是那么诡异，搞不好真不是什么干净的东西。难道真是那个黑瘦汉子被邪祟附了身，找我们报仇来了？正胡思乱想之间，我看到三胖子手里的那根用来撑竹筏子的竹竿了，心里一动，冲着三胖子说道：把你手里的竹竿给我，老子捅过去试探试探，就不信这狗日的不出来。三胖子一听说这主意不错，随手就把那竹竿递给我了。我接过竹竿，目测了一下距离，觉得捅到那个黑影所站的位置是绰绰有余，就准备动手。谁知道我眼睛的余光朝筏子后一瞟，不由得一愣，当下心里就暗叫不好，他奶奶的，一直站在后面的死人脸怎么不见了，再一看心脏更是一突，妈的，不知道在什么时候这小子竟然离开竹筏子绕到那黑影的后面去了。我脑袋上冷汗直冒，心里想这小子的胆子还真他妈的不是一般的大，当下就想做个手势示意他小心一点，谁知道这小子不知道是没看到还是故意不理会我，三步并作两步一下子就爬到那黑影藏的那块岩石后面了。众人看的心都快跳到嗓子眼去了，三胖子更是看得张大了嘴巴瞠目结舌，再一看那死人脸猫着身子一个箭步就冲了过去，一下子就把那个黑影按在了地上。接着就听到死人脸嘴里不知道说了句什么，竟然松开了手，那个黑影被死人脸这么一拖一拽，直挺挺地摔倒在地，咕噜噜地滚了下去，扑通一声摔进了冰凉的洞水里。我们一看这架势不知道发生了什么，赶忙撑着竹筏子纷纷跳到岩石对岸帮忙。三胖子这小子虽然身宽体盘，但速度最快，一下子就跳到了对面扑了上去，直接就把那人从水里拖了上来。正在我放下竹竿准备过去的一瞬间，就听到洞边上的三胖子已经叫起来了：娘的，怎么是个绿毛粽子。第14章邪恶献祭，古代八族人的天行。我听的是心头一惊，赶忙和王老伯子都跟了过去，一看之下
这才稍稍放下心来。被三胖子捞上来的是一具干尸，全身都被腐朽的衣物包裹，只露出四肢和脑袋。此刻被冻水浸泡后，身上的灰尘也被冲干净了一些，能够看清楚这是一个男性，只是死相实在是有些吓人。整个面部都萎缩塌陷下去，两个眼窝黑洞洞的深陷了下去，整个人的形态都非常扭曲，似乎在死前曾遭受过巨大的痛苦。三胖子陈建国吐了口唾沫，忍不住骂骂咧咧，直喊晦气，迅速地走到了死人脸旁边，问他为什么不提醒自己一下。我站在干尸旁边，忍不住奇怪，这具干尸是从哪里来的？怎么会出现在这个山洞中？而且看他的脸上、脖子、手和脚上都长出来绿色的针状物，很浓密，像是要将他整个尸体都包裹起来一般。这是怎么回事啊？尸体上怎么会长出绿毛来？怪不得三胖子会叫他绿毛大粽子。妈的，这干尸是受潮发霉了吗？怎么身上长了这么多苔藓？刚才差点吓了胖爷我一大跳。三胖子埋怨道，这不是什么苔藓，是尸毛。王老伯子的脸色开始变了，看来这地方当年死了很多人啊。水洞中虽然是漆黑一片，但是借助着火把燃烧的光亮，还是能够看清楚干尸身上的细节。我靠，你是说这不是苔藓，而是尸体上长出来的毛？妈的，难道是诈尸了？三胖子被吓得浑身发凉，忍不住骂道，诈不诈尸不好说，但是既然长出绿毛来，就说明这尸体上肯定发生了什么变故。这地方是个积尸洞，不知道存在多少年了，这些尸体放在这种地方年头久了，阴气又那么重，要是发出些尸变之类的事情也很正常。看着面前这长满绿毛的干尸，众人的心里都升起了一丝不祥的预感。我们还是赶紧离开这儿吧，尸体上毛发、牙齿、指甲还能继续生长，这里怕是个养尸地不成？大家快离开这儿，千万不要动那具长毛尸体了。王老伯子很有经验，显然不是第一次见到这种邪性的情况了。听了老伯子的话，我心里其实也有些担心，于是点了点头，就准备叫三胖子把那具绿毛干尸丢下河，一行人也好继续向前走。怎知我连说了两声都没人答应，心下便是一惊，还以为发生了什么事，忙转过头来。谁知道就见三胖子这小子站在那儿，正有条不紊地用随身携带的粗麻绳套住那头绿毛干尸的脖子，将其整个提溜了起来，抬起手左右就是一顿开弓，噼里啪啦连扇了那干尸五六个大耳光子。除了死人脸还处在那里一如既往的冷冰冰外，我和王老伯子两个人都看得愣住了，心想三胖子这小子又是发的奶门子羊癫疯狗日的，莫非是被什么东西附身魔怔了不成？要不然这又是玩的哪一出？当下赶忙拦住他，问这小子到底想干什么。我赶紧把三胖子给拦下来，听他嘴里还在嘀咕什么，便开口骂道，你狗日的是不是发疯了？没事你抽他耳光干什么？莫非是瞧着死人好欺负，先在这洞里练练手吗？一边说着，我的心里不知怎么的就是一突，心想坏了，这胖子不会真的中邪了吧？莫非是什么东西和这绿毛粽子有仇，所以附在三胖子的身上打对方耳瓜子以泄心头之恨？三胖子被我这么一拦，回过头来说道，你他娘的才发疯了，胖爷我这是在用土法子驱邪镇尸。前些年咱们在琉璃厂的时候，不是听摆地摊的刘大脑袋说过吗，淘豆行当里的手艺人在开棺时遇到那些有古怪的尸体，都先要用缠尸绳给他来个五花大绑，然后就是左右开弓，狠狠地给他来几个嘴巴子，这叫人怂气不怂。不管怎么样，先在气势上不能输，这样才能够震慑得住这些玩意，防止他诈尸变成大粽子。这些事情咱们可都是一起听的，你小子不会这么快给忘掉了吧？我笑骂道，去你的，这些事情都是刘大脑袋自己瞎扯淡糊弄人玩的，你小子还真当真了？要是他真有本事反封建迷信破四旧那会儿，这老头也不会给街上的红卫兵抓去蹲牛棚吊鸭浮水了。三胖子嘿嘿一笑，别管是真是假，先做了再说，打打预防针也是好的嘛。边说着，这小子用粗麻绳把古尸的脖子套住，抡圆了胳膊，又是几个大耳瓜子啪啪啪的抽了过去。我在旁边看的是莫名其妙，这三胖子正在得意劲上，话刚说到一半
又是一巴掌抽了过去。谁知道这一巴掌不知道是力道重了还是怎么的了，那古尸的脑袋嘎嘣一声在脖梗上摇晃了三下，巴搭掉在了地上，沿着地面咕噜噜的一阵翻滚，刚好落在了王老脖子的脚边。这下子几个人都被吓了一跳，三胖子手一哆嗦，古尸的躯干就摔在了地上，发出了一声沉闷的响动。众人都觉得奇怪，三胖子虽说下手重了些，但好歹也算是克制住了大部分劲道，这古尸看起来好好的，怎么脑袋这般不结实，被人一巴掌就打掉在地上。三胖子自己也觉得疑惑，骂道，靠，这也太不经打了，老子连三分力道都没使，这脑袋瓜子就这么掉下来了。我对他说道，我呸，你个狗日的，下手向来是没轻没重的，这绿毛粽子的脑袋他娘的又不是纸糊的，要不是你用劲太大，能被一巴掌打掉吗？再说了，人家也没招你，也没惹你，就是死了，你也要给人家留个全尸吧。这下倒好，直接被你弄得尸首不全，头颅分家了，要我说，就算是这粽子活过来，首先要找的也是你小子。三胖子眼一翻，就想要再辩解，这时候就听到王老脖子蹲下来看着那古尸的头颅骂道，他奶奶的，你两个牙子别吵了，快过来看看，这颗人头有古怪。说着他也不嫌脏，就把那颗掉下来古尸脑袋捧了起来让我们看。我把火把凑过去看，发现那古尸的头颅已经给摔扁了一半。这鸡尸洞本来就阴冷潮湿，那干尸也不知道死了多长时间，骨头都已经变形变脆，被这么一摔生生的撞散了架，露出里面空洞洞的颅腔来。王老脖子把它捧在手中，借着火把的光亮，我们能够看到在这畸形的头颅的内部，颅腔内布满了密密麻麻好似虫卵一般的东西，一大团一大团粘在一起，都附着在头骨的内壁上。这些虫卵的颜色是白色的，一粒一粒的颗颗分明，犹如被包裹的石榴子一般，有的已经干瘪，有的似乎还存在活性，被撞裂后挤压出半透明的粘稠液体，看起来十分恶心。大家都看得头皮发麻，但此刻也被引出了兴趣，也不害怕，就凑在了一起猜测这些到底是什么东西。在火把光亮的照射下，那一粒粒颅腔内的虫卵越发通透，外面裹着一层半透明的白色的虫膜。王老脖子蹲下身子，用随身的匕首扎破其中几粒虫卵，发现只有一部分还存在活性。这些到底是什么玩意？众人心头都是一沉，在这鸡尸洞内的古尸颅腔内竟然附着这么多的虫卵，难道是什么寄生虫一类的玩意儿？只是一般的寄生虫都是寄生在人体上，很少会进入脑子中去的，何况眼下这些虫卵几乎爬满古尸的整个颅腔，这未免也太吓人了吧。到底是什么虫子这么厉害，产卵的方式实在是令人毛骨悚然。三胖子陈建国平日里虽然大大咧咧，但面对着眼前的景象也忍不住大皱眉头。这些人脑颅腔内的虫卵实在是有些瘆人，要是在人死后尸体上寄生倒也罢了，最怕在人活着的时候脑腔里就被爬满了这种白色的虫卵，即便是想想也够人后脊背发寒的了。借着火把的光亮，我又凑过去看了两眼，古尸的颅腔整个暴露在外，眼窝边缘似乎有一圈人为的刻痕，似乎在生前就被人弯掉了双目。说起来，虽然打小在琉璃厂附近尽听些古墓棺椁里的故事，但这尸体粽子之类的邪性玩意满打满算的也没见过几个，也只有在青龙山船棺内的那个地下大墓中的那口铁棺材还算是惊心动魄。所以此刻见到这古尸的头颅，左看右看，除了知道古尸的眼睛在生前被人挖掉之外，也看不出来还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于是就试着问王老脖子道，这些虫卵会不会是某些植腐类昆虫产下的卵，只是这人的眼睛被弯掉算是怎么一回事？王老脖子说，这些虫卵是什么东西还不能确定，不过这个古尸的形象倒是和先秦以前老长江流域古巫氏族人对于战俘或者奴隶的处置情形很像，而且这滚龙坝子本身就是其发源地之一。你也看到了，这个头颅的眼眶处有被施过刑的痕迹，古巫氏族人对待死囚或者犯忌的奴隶就会用这一招，叫做天刑。他们有一种刑具，形似九盏，内部边缘有锋利的刀片，放在人眼睛处一转，就能把人的眼睛生生弯掉。听到老脖子这么说，我和三胖子两个人都忍不住对视了一眼，
以前只是听过先秦法令严苛，民不聊生，没想到古代少数民族的刑罚也这般可怖和残忍。我忍不住对老伯子说道，总之这个鸡尸洞里处处都透着股诡异来。只是我还是不明白，这些炉腔内的虫卵是打哪儿来的？王老伯子摆了摆手，意思是自己也不清楚。他又捧着这个古尸的头颅观察了好一阵子，又用鼻子轻轻一嗅，像是想起来了什么，脸色忽然变了。我们正觉得奇怪，这个时候一直沉默的死人脸突然开口道，这些虫卵不是自然形成的。什么意思啊？三胖子奇道，小哥，你不要总是说话说了半截就停下来好吧？不是自然形成的，那难道还是人为的不成？我想到了小梅和栓子所中的金勇的藤影，心中一跳，便对着死人脸说，这么说这些虫卵都是活人蓄养的，说不定这个鸡尸洞就是一处大型的殉葬坑。死人脸没有立即回答我，只是用手中的铁签挑动了一下那个古尸的头颅，露出里面密密麻麻的白色虫卵，忍不住皱起了眉头，越发的沉默起来。反倒是王老伯子对我和三胖子说道，这里究竟是不是殉葬坑不好说，但有一点是可以肯定的，这古尸炉腔内的虫卵都是藤影，而且一定和老长江流域消失的古巫氏有关。最有可能的就是古巫氏族时期在湘鄂地区最古老邪恶的献祭了，这古尸应该就是这种臭名昭著的尸俑仪式的受害者和祭品。听王老伯子这么一说，众人都是心有余悸，加之洞中全部都是嶙峋突起的怪异石乳，地形复杂，我们除了这具绿毛干尸外再也没有发现其他异常的东西。于是在老伯子的提议下，大家再次回到了竹筏子上，顺着水洞静静流淌的暗河继续向着河道的更深处前进。就这样，我和三胖子、陈建国二人轮流控制竹筏子的行驶。趁着这个空档，我也趁机向王老伯子请教，这所谓的尸俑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又怎么能确定这一切是和古巫氏的藤树有关。在来这滚龙坝子之前，我就觉得奇怪，王老伯子似乎对于鄂西长江流域的古巫氏族的历史知之甚详，似乎很早以前他曾经进入过此地一般。我总觉得老伯子这次带领我们进入滚龙坝子，并不仅仅是为了寻找所谓的老山古龙，在他的心中恐怕还隐藏着某些不可告人的目的。只是在现在这种情况下，我也不可能直接问他，只能够旁敲侧击地询问一些其他的情况。历来在土夫子行当里，鄂西的四块板子都是声名赫赫，这不仅仅表现在陶斗的手艺上，更是因为这些盗墓绝种的好手对于各个地界上的坟丘土陵文化断代，乃至于各种不显著于世的秘文秘心都了若指掌，每一个放到外面都算是博古通今的老学究式的人物，这些都是由于陶斗手艺的特殊性决定的，其中所隐藏的秘密隐晦和故事实在是不足与外人道也。据劳伯子说，这所谓的古巫氏族其实是处在春秋战国时期乃至于更早一些年代老长江流域的一个神秘氏族，那时候中原腹地尚且处于礼仪教化烽火连天的开端，而在鄂西这种偏安一隅的古老地界少数民族的聚集地上，更是一个连文字记载都没有的谜一样的时代，隐藏了难以计数的不为后人所知的秘密，就像是历史上许多突然出现而后又昙花一现般消失的古老文明一样，我们进入的这处尸洞就是东周和西周交界时期古巫氏族残留下的遗迹。他们当时称霸鄂西肥沃的长江流域，善用的便是这美变之术，这是一种利用自然界的风水地势灵媒，甚至是某些虫类将人置之于死地的藤树邪法，曾盛行于东南亚一带，是滇南最可怕的邪术。之前我们在水洞中见到的尸俑便是这种可怕邪术的牺牲品。依照现在还流传在东南亚地区巫蛊祭祀的某些说法，历来被制作成尸俑的人无非是两种，一种是犯了重罪的犯人，还有一种就是奴隶或者战俘。古巫氏族人相信这是对于人生前最大的惩罚，死后也不得解脱，永世不得超生。那种诡异的死亡过程和美变后产生的变异，其实就是一种残酷的刑罚。被施术者在活着的时候被人强行沿着耳鼻喉灌下去一种特制的充满了虫卵的藤影，藤影被灌入人体内后，内中的虫卵就会在人体温度的作用下孵化，继而疯狂蚕食人体颅脑中的营养，并且会在很短的时间内大量繁殖，周而复始，
最终将人的脑腔蚕食空当，人脑颅腔内的营养被消耗一空后，最后一批衍生出来的虫卵便会陷入到某种休眠状态中，以等待下一次复苏。可以想象，一个大活人被生生地封住了七窍，在这阴冷森然的水洞中承受着千虫噬心的痛楚，最后在垂死的挣扎和绝望中死去。这种刑罚即便是在当时的社会中也是极端的残酷与令人毛骨悚然的。所以尸俑的制作大多是在秘而不宣偏僻地方行使，这也就从另一个方面证实了王老伯子的猜想，这处鸡尸洞应该就是古代的一处对战俘或者奴隶进行藤树美变的秘密场所。所以当时我们看到的那具绿毛人形俑的表情才会如此的狰狞与痛苦。很显然，这人在临死前一定是承受了常人所难以想象的绝望和痛苦。接下来的话题就变得十分沉重了。我和三胖子听着王老伯子的推论，都觉得一股冷意爬上了后背。在当时那种近乎于蒙昧的社会，生产力低下，部落与部落间相互厮杀倾轧，死人无疑是最平常不过的一件事情了。只是眼下这种拿人不当人的残酷手段，还是让我们这些生在红旗下长在和平年代的人忍不住心生胆寒。众人都没有再说话了，竹筏子继续在漆黑的水道中行进。四周一片寂静，但我心中不知道为什么总觉事情的发展有些不对劲。如果真的像我们判断的那样，这处早已经消失在历史断层中的古老水洞真的是古代鄂西长江流域古巫市举行祭祀和行使藤树美变的地方，那么这洞中的古怪就绝对不仅仅是我们之前所见到的那具尸俑那般简单了。毕竟按照当时少数民族的生产力和劳动力来说，想要建造如此大的工程实在是困难到极点的一件事情。即便是这处水洞很早以前就是天然形成的所在，但是单单对于其进行的规划和改造也绝非是一天两天能够办到的。而这也正是我所疑惑的地方，为什么当时的古巫氏族人要举全族之力花费如此大的代价来沟通整条暗河，这对于他们又有什么意义？难道仅仅是为了彰显神权的至高无上吗？还有那壁画上古怪的铁面人，巨大如棚的神秘乌巢，吃人的乌鱼，一切都像是隐藏在迷雾当中，仅仅是掀开一丝的空隙，从其中透露出的某种讯息就已经是如此令人毛骨悚然惊骇欲绝了。假若一切真的像我想象的那样，那么在这条隐藏在地下暗河深处的秘密就绝对不是表面上那么简单了。因为在当时那种劳动力相对落后的时代，利用水路运输无疑是最简便和快捷的方式。而这或许这才是整件事情的核心所在。只是在这暗河的深处到底有什么古怪，它的最终目的地又在何处，恐怕也只有我们几个人有命到达目的地后才能够知道了。第十五章，被锁在悬臂上的尸俑活了。在这阴冷潮湿的洞穴深处，时间和空间似乎都静止了，呈现在眼前的只是一片黑暗和深邃。好在我们手中的火把还够支撑一段时间，借着些许的光亮，我们孤独地在幽深的死寂中画行，四周只能够听到水流搅动的哗哗哗的声响。转过了一个巨大的拐角，迎面豁然宽广，水流的速度变得更加迟缓了。这个时候我隐约地听到了这洞的更深处似乎有了某种奇怪的响动，那声音类似于金属的撞击声，哗啦啦的，就好像是无数个小人在你一言我一语地说个不停，叽叽喳喳的，让人觉得心烦气躁。我环顾了一下竹筏子上，这下子所有人的脸色都变了，气氛一时变得非常紧张。我的全部注意力都被这奇怪的声音所吸引，心中暗道不好，这声音怕是有蹊跷。于是忙探出手中的火把，借着燃烧的火光向前扫视了一遍。这才发现在不知不觉间，竹筏子已经驶入了一片足足有二三十米宽的巨大暗河河道之中了。两边黑影重重的，乍一看并不是能十分清楚地看到周围的环境。水洞中有不知道从哪里吹来的凉风迎面灌进领子口，我忍不住打了个寒战，当下缩了缩脖子就准备收回手里的火把。就在这个时候，却听到一旁传来三胖子的惊呼声，众人的心立刻就被吊了起来。在现在这种环境下，任何一点小的动静都会被无限放大，何况陈建国这小子虽然平日里不着调，但还不至于在现在这种时候掉链子，而且听他的语气像是被什么东西给吓了一大跳。狗日的，咱们头顶上是什么玩意儿？
听他这么大喊大叫，我心里也是一惊，赶忙举起手中的火把。火光映射在岩壁上，勾勒出我们头顶洞顶一根根低垂下来的石钟乳的轮廓，并没有发现什么特别奇异的地方。我刚想喘口气，大骂三胖子这家伙一惊一乍的时候，不料随着竹筏子的继续前进，我手中的火把更加清晰地从头顶的区域扫过。等众人完全看清楚河道两旁的情景时，所有人都忍不住倒吸了一口冷气。这是在我们所处的竹筏子的头顶，一直延续到黑暗中不知道多远的距离，一排排吊死鬼一般的干尸被铁链子锁着从洞顶上垂下来，随着不知道从哪里吹来的凉风不住的摇摆，发出之前的那种古怪的金属碰撞声。被火光这么一照，那些摇摇晃晃的干尸还能够勉强辨别得出人形的模样，只是一个个死气沉沉的，一看就知道早就死了不知道多少年。这些干尸浑身的皮肤干瘪褶皱，长满了和之前见到的那具尸蛹一般的绿毛，在洞顶的黑暗中若隐若现，看起来阴渗渗的，让人头皮发麻。不好，怎么会有这么多的尸蛹？坐在竹筏子后面的王老伯子惊呼了一声，一下子站了起来，脸上瞬间变得异常难看。实际上不只是这老家伙，乍一看到眼前的景象，在场众人的心中都是一阵胆寒。我的脸色也非常不好看，没有想到在这里竟然会遇到如此可怖的景象。在岩洞洞顶两侧的岩壁上，密密麻麻的尸蛹被铁链绑着，一个接一个的低垂在半空中，随风摇摆，一直延伸到水洞黑暗的更深处。这些尸蛹的数量实在是太多，乍一看洞顶处乌压压的一大片，怕是有成千上万，几乎是连成了一条笔直的线。如果不是亲眼见到，无论如何我也不会相信这尸洞中竟然还有这种景象。想象之前绿毛尸蛹颅腔内那密密麻麻的白色虫卵，再看看眼前岩石洞顶悬挂的数以千百计的吊尸，我和三胖子彼此对视了一眼，都看到了对方心中的那抹惊骇。只看一眼就足以令人胆战心惊，实在是难以想象当初到底屠杀了多少人才能够凑够眼前这般骇人听闻的场景。眼见着这一大片吊死鬼一般的尸蛹被铁链捆绑着悬挂在洞顶，一直延伸到前方的黑暗中，众人都忍不住倒吸了一口冷气。我只觉得头皮发麻，忍不住开口骂道，妈的，老子这次终于见识了，这封建奴隶残余还真他娘的要不得。这古代的当权阶级，别管是汉人还是少数民族，都不拿人当人，怕是在他们眼中人命连个畜生都不如。只是这里怎么那么多尸蛹？三胖子你可要小心了，刚才就是你小子几个大耳廓子抽掉了那个绿毛粽子的脑袋，小心他的这些同类一个个的都下来剥掉你的这身肥膘肉，到时候你小子可别祸水东移，引到我们这些不相干的人的身上。三胖子撑着竹竿站在竹筏子的前端，费力的扭动了一下大屁股，这才长出了一口气，将竹竿竖着抵在水里。听我正说到他也不甘示弱道，去你奶奶的028，少没事诅咒你胖爷。哥哥我身体倍棒，吃妈妈香，天庭饱满，红光满面，一看就是那种能够大富大贵的人。倒是你小子骨瘦如柴的，连骨头带肉都没有二两重，这在风水相中怎么说啊，哎呀，就是天生的倒霉催的命。我看啊，就算是这群粽子下来要找的也是你丫挺的皮包骨头的，身上沾点绿毛苔藓的，就和他们是同类了。我被呛得恼羞成怒，三胖子这小子的嘴也他妈太损了。靠，别显摆你那身肥膘肚子肉了，老子虽然没你那么多膘，但也不至于是皮包骨头。你小子，王老伯子干咳了一声，打断我和三胖子的对话，骂道，嗨嗨，有完没完，到了现在这个时候你们两个牙子怎么又拌上嘴了？还是先想想眼下的情况吧，这些尸蛹全部都是释放藤树的媒介，颅腔内全部都是尸虫，虽然过了这么多年，但保不齐还有什么变故呢，大家还是小心的为好。三胖子嘿嘿一笑，也不害怕，脖子爷也太小心翼翼了，这尸蛹搁在这么多年了，早不出事晚不出事的，总不可能咱们一到这就出事了吧，要是那样咱们也太倒霉了吧。要我说，这些就是摆在这儿吓唬人的，咱们就心平气和沿着这条河道通过就行了，用不着这样疑神疑鬼的。我看了看坐在竹筏子最后的死人脸，
这黑瞎子依旧是事不关己的模样，冷冷的，似乎无论是发生任何事情都影响不到他。暗自叹了口气，我心里骂道，他娘的，高人就是高人，瞧人家的心理素质，当真是稳坐钓鱼台，泰山崩于前而不变于色，哪像我们这些杂牌军，一点小波折都手忙脚乱。于是就对王老伯子和三胖子说，别乱嚷嚷了，伯子爷说的也没错，在这鬼地方小心一点总归是无大错。其他的东西多说无益，无非是自己吓自己，咱们还先过了这一条河道再说，河道很宽，咱们只用掌握好竹筏的平衡，顺着水流前进就行了。不过这里水道纵横，火把能够照射的范围又小，所以大家还是看清楚点，免得走到岔路里了。三胖子吐了口唾沫，骂道，他娘的，刚进来的时候还没在意，鬼才知道这里面竟然有这么多坑坑道道的，咱们带的干粮又不充足，等到火把烧完了，要是再没有出去，黑灯瞎火的，岂不是要被困死在这里？我对三胖子说，这个问题倒不用太过担心，这里虽然岔口众多，但是水流基本上都是朝着一个方向流动的，而且这最大的一条河道很明显有人工修筑的痕迹，有可能就是古代巫氏族人用来运送实木材料的水路，只要一直沿着向前走，肯定不会迷路。王老伯子深深地看了我一眼，接着干笑了两声，说道，二八牙子说的没错，古时候修建大型工事都必须考虑到运输成本的问题，依照当时的科技水平来说，运送如此众多的石料木材，最省力的方式就是走水路了。洞中的这些被悬吊在岩顶的尸俑，很有可能就是当时开拓水道暗河的奴隶和工匠。他们在建造完所有的工事，为了保存某种不想让外人得知的秘密，才会被人灭口，制作成尸俑，再用大铁链子悬吊在岩洞中，一来可以永远地掩盖水洞内真正的秘密，第二，能够利用这些尸俑守卫积尸洞，吓退所有进入其中的人。三胖子听得一愣一愣的，好半会才开口说道，娘的，这里面还有这么复杂的关系，看来这条暗河里的秘密还真不是一般的多啊。嘿嘿，不过这样最好，当年古巫氏族人费了如此大的心力和劳力开拓这条水洞，里面的宝贝怕是不少，咱这次去到翻掉他们的老窝，也算是给这帮被做成尸俑的兄弟报仇了。哎呦，发生什么事情了？就在这时，一直平稳顺流前进的竹筏子忽然一震，像是被水中的礁石绊了一下，差点整个被掀起来，但随后就又恢复了正常。只是还没等我们松下一口气，下一刻就听到水中一阵剧烈的哗啦啦的金属撞击声响了起来，竹筏子上的众人脸立刻都变了，心叫不好，狗日的，怕是这竹筏子撞到了水底的机关了。果然，随着河道内金属碰撞声不断的响起，哗啦啦，我们头顶上那些悬吊在岩壁上的尸俑铁链开始剧烈的摆动起来，而后就听到在我们身后忽地响起了一连串阵沉闷的类似于重物落水的扑通扑通的声音。我的心当即一下子沉了下去，不用看也知道身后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当下脸色刷的一下变得煞白，慌乱间我只觉得一股冷气将我整个人紧紧包裹，几乎呼吸不了，忙转过头来看，这时候就听到三胖子一声惊呼，骂道，靠，洞顶上铁链子拴着的那些尸俑全都掉下来了。正说着，王老伯子和死人连也转过身来，所有人都说不出话来，气氛紧张到了极点。扑通扑通扑通，一连串重物坠落的声音连续不断，几乎连成了一片，众人的心越发的沉了下去，一个个脸色惨白，寒意弥散开来，竹筏子顺着水流在洞中行驶，我慌乱的转头，却发现前方依旧笼罩在一片黑暗中，即便是在火把的照耀下，也仅仅能看到前方不足三丈远的距离，而在身后，那重物坠落水中的声音越发的密集起来。怎么办？我问道。王老伯子的声音中满是焦急，说道，他奶奶的，别管后面的动静了，赶快撑筏子，向前滑，先冲出这片河道再说。众人都不再说话了，三胖子拿着竹竿，用力地撑着竹筏子向前快速滑动，剩下的几个人则拿着铲子头或者其他一切可以利用的划船工具协助三胖子全速前进。在大家的共同努力下，巨大的竹筏子借着水流以一种从未有过的速度向前飞驰而去。
但我们却丝毫不敢大意，因为在身后那种沉闷的落水声距离我们是越来越近了。在漆黑的水洞中，那些被铁链悬吊在洞顶上的尸俑就好似一个个吊死鬼一般，从洞顶上不断地砸入水中，溅起一大片一大片的水花。一片漆黑的河道中，水流平缓，我和三胖子两个人轮流着用竹竿撑着竹筏子前进，早就累得气喘吁吁，短短的时间已经甩出去刚才的那片区域数百米的距离。那种锁链震荡的哗啦啦的声响逐渐消失，整个河道再次恢复了以往死一般的寂静。空旷的河面上一片阴冷，只剩下竹筏子滑动后激荡起的丝丝涟漪，手中的火把探出河面，再次向着身后扫过，隐隐的只能够看得到洞顶上密密麻麻的一连串用来捆绑尸俑的铁链子还在空荡荡的甩动着。所有人都忍不住松了口气，三胖子更是一屁股瘫坐在竹筏子上。刚才疲于奔命，大部分都是仰仗这小子的力气，现在暂时脱离了危险，这胖子立刻就像是泄了气的皮球，再也爬不起来了。我擦了擦一脑门子的汗珠，奇怪道，这就完了？那些尸俑掉进了暗河之中，就没有其他变化了吗？那我们刚才这通逃命岂不是有些冤枉？这个就不太清楚了，不过据传闻，古巫氏族的每变的藤树十分歹毒，或许是因为这些尸俑放置的时间太长了，里面的虫卵都已经风化干瘪，没有了活性。王老伯子的眼神有些飘忽，不过这些东西毕竟太邪性了，谁也不知道遇到水后会发生怎样的变故，还是远离点为好。我看了看老伯子的脸，不知道为什么，总觉得他的语气和神态都有些不对劲。又看了一旁的死人脸一眼，他正直挺挺地站在竹筏子的后面，对着黑黢黢的水面看，不知道心里究竟在想些什么。只是听了王老伯子的话，就见死人脸的嘴角微微抽动了一下，旋即又恢复了冷冰冰的模样。他的这个表情虽然是稍纵即逝，但还是被我看了个真切，我心中暗自警惕，这里除了我和三胖子，另外两人似乎都在打着各自的算盘，整件事情越来越朝着某种难以解释的方向发展了。不过既然别人不想实话实说，我也没法子辨别其中有几分真假，只是淡淡的笑了下，就不再过问了。反倒是一直冷冷的站在后面的死人脸忽然走了出来，面无表情的说道，这地方不太安全，我们要尽快离开。不行，胖爷还没休息好呢。三胖子在筏子上伸了个懒腰，也不管脏不脏，一屁股又躺了下去，不满道，小哥，感情不是你们撑筏子，就是刚才那一痛就把我累个半死，到现在还没有恢复过来呢。死人脸眼前系着块黑布，不知道是真瞎还是假瞎，只是低着头，像是冷冷地看了三胖子一看，整个人越发的冷漠了。三胖子自讨没趣，忍不住撇了撇嘴说，行行行，算胖爷我怕了你了，不过就算是要走也得等胖爷我站起来，是吧？老伯子在一旁笑了起来，抓起三胖子的右胳膊，把他整个人给拽了起来，拍了拍他的肩膀道，那你他奶奶的还磨蹭个什么，赶紧起来，我们还是趁早离开这个鬼地方为好。我没有理会他们几个的对话，看着后面黑黢黢的水面，不知为何突然间对这些都没了兴致，只觉得有些累，于是就闭上眼睛准备休息一下。谁知道刚一仰起头，吧嗒吧嗒就有水滴滴到了我的脸上。我开始并没有觉得奇怪，这里是石灰岩山洞，下面就是一条地下暗河，常年积水潮湿，岩壁上有些水滴凝聚也是非常正常的一件事情。只是接二连三的水滴滴到了我的脸上，让人十分不舒服，抬头一看就觉得上面黑影重重的。随即我就举起右手上的火把，刚想看看究竟是什么个东西，谁知道火把刚一上扬，正好照射到一张狰狞可怕的大脸从洞顶上下来，两只深深凹陷黑洞洞的眼眶几乎要贴到我的头上。我当时就愣住了，只觉得脑子嗡的一下，头皮都快要炸开了，当下大叫一声，下意识的就举起手中的火把朝着对面的那张狰狞的大脸抽了过去，只听到啪的一声，火花四溅，正好砸在那大脸的面门上。当时那种情景实在是让人终生难忘，我被吓得几乎不能够呼吸，也顾不得砸得如何，条件反射似的向后连退了好几步，远离了那张巨大的怪脸，心里这才稍微的恢复了一下平静。我心里忍不住开始大骂了起来，狗日的，这是什么东西？难道刚才触动了什么机关，放出来一个大粽子？不对啊，这粽子都是死物，
但也不可能飞檐走壁，怎么可能直接从岩洞的洞顶耷拉下来？这该不是条蛇吧？而且就在刚才一瞬间，我看到那东西的巨大脸盘子狰狞无比，长满了毛，我从来没有见过这般可怖的面孔，只是那形象似乎是有些熟悉。再定睛一看，那东西整张脸都是青色的，皮肤干裂成鳞片状，整张脸皮几乎都包了起来，两只眼睛是深深凹下去的，只剩俩黑窟窿，但是偏偏又觉得他在死死地盯着你。靠，怎么是这东西？等完全看清楚那张脸，我顿时气急败坏，妈的，竟然是一具长着绿毛的尸俑。想来是刚才触动了机关，所有被铁链子悬挂在洞顶岩壁上的尸俑都掉了下来，这一具不知道是因为机关年久失修还是什么原因，竟然直接耷拉了下来，正好和我整个人撞了个对面。只是让我觉得心虚的是，不知道为何越是看着眼前的这脸，我心里越发的有一种奇怪的感觉，这种感觉很强烈，却又不知道怎么来形容，冷汗一下子浸透了后背。我脸色立刻就变得苍白了起来，只见那尸俑本来死气沉沉的脑袋竟然微微的晃动了起来，两个空洞洞眼眶里有绿色闪烁，竟像是有什么东西在里面爬动一般。这个时候王老伯子他们也发现了我这边的情况，都被吓了一大跳，立刻就围了过来。三胖子觉得奇怪，嘴里啧啧称奇，就想要走过去看清楚一点，突然一直沉默的死人脸一把拉住了他，别动，先等一下。三胖子也知道这事情有些古怪，就点了点头，站定了脚步。就在这时，那尸俑深深凹陷下去的眼眶里，绿色的光芒再一次闪烁了起来。众人屏住呼吸，就看到一条拇指粗细的绿色怪虫从尸俑的眼眶里钻了出来。三胖子眼尖，忍不住吐了口唾沫，骂道，日他仙人板板的，搞了半天是这小虫子在作怪。说完，这胖子提着铲子头就想要一铲子拍在尸俑的大脸上。王老伯子赶忙一把拉住了他，扯着嗓子骂道，狗日的，你不想活了，你知道这是什么玩意吗？弄死他，大家都别想出这个山洞了。我还在想着老伯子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就见到旁边不说话的死人脸系在脸上的那块黑布条无风自动，一抬手握在右手上的黑色铁签就电光石火般刺了出去，那动作太快，简直就像是预先演练了上千遍一般。我们只看到黑色一闪，死人脸的右手已经重新放了下来，只是在那把铁签的尖端还插着那条彻底瘫下来的大虫子。没见他有什么动作，右手一甩，啪，那条长了很多条腿的怪虫子就死尸一般被甩在了竹筏子上。可怜这绿色虫子刚刚从尸俑的颅腔中爬出来，还没见天日，眨眼间就死翘翘了，连个叫声都没来得及发出，遇到死人脸这般杀神也只能算是自认倒霉了。我看了看那巨大的绿色虫子，觉得长得怪模怪样的，好像是蜈蚣和蟋蟀的杂糅体，就试探性地问道，说这是个什么玩意。王老伯子从竹筏子上捡起那只死虫子，滴溜着前面的一只大螯放在鼻子下闻了闻，又扔在了筏子上，脸色就变了，我的老爷的，怎么那么重的尸臭，这得吃了多少死尸啊。我和三胖子一听，互视了一眼，都觉得情况不妙，听着尸臭这些字眼都觉得瘆人。我看了他一眼，沉声问道，这东西吃死人，这么说这就是之前我们在绿毛尸俑颅腔内发现的那些白色的虫卵吗？这可不是什么死虫子，这是尸穷穷，就是吃尸体为生的阴虫，吃的死尸越多，体型就会变得越大，尤其是死人的尸体。这一片水域河道中的尸俑怕都是为了培养这东西的，看样子这处积尸洞当年死的人数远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可怖的多啊。王老伯子面对着黑黢黢的暗河河道，脸色阴沉地说道，是尸穷。一旁的死人脸眼前系着条黑色布条，冷冷地说道，虽然还是有些耸人听闻，但我们还是被这种气氛所感染，只觉得后脊背有点发凉。三胖子忽然抬起右脚，一脚就把那只尸穷踩扁，立刻就喷溅出一股粘稠的白色的汁液，溅了三胖子一鞋底都是。他忍不住开口大骂，直叫晦气，靠，这东西真他娘的恶心，不愧是吃死人长大的，一肚子脓水。去，看到这胖子又开始神经不正常了，
我笑骂道：“这虫子都死了，你没事还不给人家留个全尸，活该你小子倒霉。”三胖子嘿嘿一笑，也不答话，只是对着一旁沉默不语的死人脸竖起了大拇指：“瞎子小哥，这事情咱不服不行，这么大一虫子才死都很费劲了，你小哥一铁签就能插得死透透，临死连个虫声都没听到，真是好快的手法。这手段可是和我家老爷子当年在战场上砍脑袋时练出来的一样，三个字快准狠，不服都不行啊。”我眯起了眼睛，听出三胖子话重意有所指。这胖子虽然平日里看起来吊儿郎当，但到了关键时刻也算是胆大心细，他一定是看出了些什么，又不便明说，所以便招法让我小心些。王老伯子走过来打圆场，又看了看那被三胖子踩成浆糊的虫尸，说：“你小子懂个屁，小哥刚才那一千插的正是时候，直接切断了师兄的中枢，就如同打蛇打七寸，必须找准要害，否则要是让他发出了信号，那咱们这一群人怕是没人能活着出去了。”三胖子撇了撇嘴，把那被踩烂的虫子踢到一边，不相信道：“切，这么小的一个玩意，一脚就踩死了，有你说的这么邪乎吗？如果是单个的一只，那肯定是不用担心的，但怕就怕是这里不只是一只啊。”王老伯子有些担心地说道：“这东西只可能生活在死人多的地方，当年这鸡尸洞里恐怕是个万人坑，天长地久的，你知道有多少这种玩意呢？”我和三胖子都听得心中一沉，大家又不是傻子，怎么听不出王老伯子话中的含义？那死人脸好像也不能释怀的样子，脸色出奇的凝重。三胖子一见这架势，也知道不妙，也不嫌那虫子的尸体脏，又是一脚狠狠地撵了撵，一直撵到稀巴烂，这才停止，估计是想要挽回些刚才出糗的面子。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先离开吗？我沉声问。死人脸没有回答我的话，脸上突然就这么闪过了一丝凶光，抬起铁签就向我刺来。我心下一惊，心想，这狗日的，这变脸变得也太快了，刚才还好好的，现在就他妈翻脸了。我大叫：“是我，小哥，你他妈疯了不成？”就想要躲避，但是死人脸像是根本没听见，他手中的那只铁签的速度来得实在是太快了，一下子就到了眼前。我心里哀叹，我命休矣，刚想要闭目等死，就见那铁签越过我的肩膀就刺了过去，扑哧一声，沉闷的尖头刺入什么东西的声音，接着我的身后传来一阵刺耳的滋滋声，我一身的冷汗，猛地一回头，就看到在我的身后一只常人手掌大小的尸虫挥动两只大螯，被钉死在铁签尖上。众人都被这突如其来的变故惊呆了，我嘴唇动动，刚想要说话，就见那死人脸突然把头转向后面黑黢黢的深处。我看我们要尽快逃命了。什么？逃命？三胖子打了一个激灵，怎么？那这洞里头？死人脸出奇的变得很凝重，点点头，我觉得水里有东西朝我们游过来了，而且数量还不少。一时间水洞内一片死寂，所有人都你看我一眼我看一眼，不知道是不是该相信他的话。死人脸猛地抽回黑色的铁签，将插在铁签上的那只大尸虫甩到了河道中，大吼道：“走，快走，再不走就来不及了。”三胖子愣愣地看了看四周，河道里一片平静，什么动静也没有，奇怪地问：“什么也没有啊？你感觉错了吧？”只是还没等他的话完全落下，哗啦哗啦，原本还显得冷清的水洞中忽然就传来一股稀稀疏疏的声音，似乎有无数小虫子在爬动，紧接着所有人都听到了密密麻麻的滋滋声骤然响起。我们就看到身后水洞深处的河道中，原本平静的水面上突然卷起一道黑乎乎的浪潮，再一看，众人都看清楚了，那竟然是无数大大小小的绿色虫子，数量实在是太多了，一只，两只，三只，四只，五只，无数绿色的尸虫潮水一般涌了过来，看得人头皮发麻，黑压压的一大片就这么冲了过来。